相传，祝由术乃民间10大邪术之首，可使人枯木逢生。不少太监为重新变成男人，不惜重金相求。这个人刚死，和你八字一样，你可以和他换根。不过活人哪有敢和死人换命的呀？这不就是一双腿迈进了鬼门关找死吗？不过违背天道会遭报应的。长出来了！这不报应就来了吗？干嘛这么冒冒失失的？当心，长出来了，真的长出来了，它竟生根了！昨晚没看见什么可疑人员，还真的没看见。这不是本县最废物的仵作柳川吗？是呀，不但败光家产，还气死了爹娘。赶紧走，别耽误我们办案。哎，我就是来这儿办案的，你让我试一下我就走。马上滚！好，够爽快。仵作来了吗？大人，新的仵作还没上任呢，悬赏也没人接，您看怎么办？即刻从临近府衙接调仵作。是。哎，让我试试吧，有总比没有强嘛。你？哇塞，这是什么限制级重口味场面啊！奇怪，他今天和往常怎么不太一样？快点！你还真以为我是当初的草包柳川吗？我可是从21世纪穿越过来的天才法医，还办不了你们这点小案子吗？看我怎么审下你们！尸僵通则在死亡1个时辰从下颌开始，2到4个时辰扩散到上肢，3到4个时辰到下肢，6个时辰全身僵硬。验尸需戴我特制的手套，避免污染现场，干扰案件的真相，这是基本常识。2具尸体呈现不完全尸僵，主要肌群僵硬。但部分关节还能活动，死者面部有明显窒息现象，眼睑结膜出现针尖状出血点，但水池不高，口鼻没有水渍，可以排除生田溺水。结合水温分析，死亡时间不出4个时辰。毫无根据的，满口胡诌。大人，刚问过宝月楼法医，这2个人昨夜子时到店，不多时便没了声响。现在是辰时初，算上中间的一些耽搁，还真相差无几。我是蒙对了。你摸一个试试。放这些牌子是何意？把现场所有位置用编号标记在石盒上，然后再提取剪裁，方便将来查阅对比。每个人的手指纹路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碰过的东西都会留下痕迹。什么事儿？胡扯！还发现了什么？接下来就让尸体说话。尸体说话？你们是怎么死的？你找不到我的，我根本不存在。你是谁？甲状由于缺氧呈现暗紫色，2具尸体的颈部都有新月状指甲压痕。这小子突然这么厉害，我之前怎么没发现？而且死者的指缝中还残留有皮屑，应该是一个人被另一个人掐死，
但另一个人颈部的指甲压痕却是别人的，所以有第三者存在。此案动机还需细查。大人，这是在宝月楼找到的文书。此二人竟然是宫里的公公。什么？你说他们俩是太监啊？这么晚了，你带我来这里做什么？案发现场那幅画里的场景就是这个山洞，而且窗台上脚印的泥土材质和这里吻合，加上死者是太监，这里肯定能查出蛛丝马迹。站住！站住！二位随我来，切忌少言。只有假扮太监才能成功混入调查线索。哎呀，你看你，又拍公公了，你们来了，见面了。哎呀，是啊，这边请吧。这么多人。你在干嘛？我形象过于阳刚，容易穿帮，所以融入环境。全公公来了，我出60两，都等不及了。因为我们身体的缺陷，无法享受肉体的滋味，但只要来到极乐宫，就能满足诸位想要的一切。瞧瞧。只要诸位价格出得够高，便可随意处置。诸位，先别急，今晚我还为诸位准备了一道大餐。大餐什么呀？应天府鼎鼎有名的宝月楼蔡月清。这个傻姑娘，是她呀！可是蔡姑娘出来了，蔡月清，果然太草了。今天真是来早了。出来了，可是蔡姑娘来了，我得试一试。姑娘，太美了。你们这帮畜生！如此奸诈女子，找死！干什么？哦，谁呀？也是女的，别让他们跑了！赶紧走！应天府捕快，还不住手！不留一血了！试试吧！那他先走。都是因为那个姓刘的猴崽子捣乱，放了那些贱人，极乐宫再也无法进行下去。那柳川确实可恨，可是公公您权势滔天，怕他作甚呢？放屁！咱家
总不能一直靠皮肉生意过活。但是太监生根，那才有赚头。是不是你将我召唤来了这里，先让我帮你查出死因？如今，我算是正式顶替了你的身份，相信很快就会引起凶手的注意。半年前，秦公公派人来找过我，他说看上了宝月楼的招牌，想在背后经营，但都被我拒绝了。那以后，总是有姑娘莫名其妙的失踪，但发现时早已死亡，而且死状极惨，肯定也是被送去了极乐宫残害。这帮畜生，真该千刀万剐！阿秀也是突然失踪，我害怕她遭受同样的厄运，急忙寻找。太监不仅跟正常人一样有欲望，由于生理残缺导致强烈的弥补心理，所以欲望会比正常人更强。大人，出事了！死者身份确认了吗？死者姓王，是个书生。初次判断，死亡时间超过72小时，属于腐坏中期。尸体已经呈现巨人观，皮肤表面出现大量水分，里面都是腐败的气体和液体，整个尸体开始发生膨胀。找到了，致命伤口在这儿。尖锐利器，凶手手持利器，从死者背后多次造成脾脏伤亡，失血过多。你的画好了，客官。哎呦，终于等到这美女图了。宝月楼命案已惊动宫里刑部，侍郎大人特为此案前来调查。侍郎大人大驾光临，下官有失远迎，望大人。这个案子本官接手。大人，柳春雨在下已经查到关键线索，不但发现2起命案关联，而且很可能会找到指证秦公公的证据。你们查到线索了？柳川正准备提取现场指纹。指纹？对上了，2个现场的指纹确实都有相同的，都能吻合。刘公子，你师从何处？地检法医大仙。果真与恩师师出同门。啊？拜见师叔。说正事。我好了啊！对了，师叔，小侄此次前来，除了奉命调查太监生根的公道丑闻，还要搜集关于秦公公的罪证。根据王书生的现场指纹线，还有死亡时间，杀害他的肯定就是乔公公和双公公。他们拿走画卷后，乔公公又杀害了双公公。然后他又被第3个人给掐死了。杀害乔公公的是个女子，但第一个提出生根的人是阿秀，我觉得阿秀就是第3个人。
秦公公进去了，切记得仔细跪拜。生根之事已为人常，怕鬼怨缠身。知道。跪下吧。神灵保佑，神灵保佑我长根，神灵保佑快快长根。我们长出来了！我们要生根了！我们长出来了！真的长出来了！太好了！感谢秦公公！是啊，秦公公！感谢秦公公啊！神灵保佑，神灵保佑我生根！我要生根！谢谢秦公公！谢谢秦公公！谢谢秦公公！生根！我要生根了！生根，为了金子，金子！大人，大人，美女！大人，天下的女人都抓来伺候咱家。你不怕官府抓你？背后有德妃娘娘景天护着，咱家何惧？这些你都认？认，当然认。只要能做男人，咱家什么都认。好，如你所愿。你看啊！是。这里是宝月楼，今天举办诗会，感谢秦公公献上开幕表演《人鹅恋》。这怎么回事？秦狗，今日我让你血债血偿！住手！阿秀，为这么个畜生搭上自己，值吗？值！只要杀了他，我下油锅都不怕！哎，这想杀他还不容易吗？但是他做的事情都会被掩盖，你甘心吗？给我，你意。只可惜，老天爷无眼，让这畜生苟活。我们现在确实没办法给他定罪，不就是口供吗？我有办法。今天在场的各位都是证人，阿秀，你有什么冤屈、仇恨，尽管说出来。我和姐姐打小没了爹娘，相依为命。最难的时候，是2个公公帮了我们。他们和我们一样，都是无处可依的苦命人，但我姐姐却被秦公公带到极乐宫杀害，打碎了原本的美好。不行，这仇咱必须报。生前的权势那么大，直接报官恐怕是无用，得想个法子。大仇未报，乔公公却因忧思终日，病重离去。但临终前，他想到了用生根一说对付秦公公，
这是乔哥哥的孪生弟弟乔儿，一直生活在乡下，他愿意舍命相助。按照计划，之后我以卖身的名义进入宝月楼。乔儿伪装成乔公公，与我日日相会。是时候了，该开始宣扬了。时机成熟，不便开始宣扬生根之事。哎，干嘛这么冒冒失失的？当心！长出来了，真的长出来了，太监生根了。但秦公公势力强大，为了将生根之事闹大，两位公公决定牺牲性命做据，只为所有女子和姐姐能够昭雪尘缘。而我便是那第三个人，我亲手掐死了乔公公，完成了最后一步。先出去吧。秦公公，您刚才认罪那些话，大家可是听得清清楚楚。就算你权势滔天，可总还是会有人不惜付出生命，跟你对抗到底。那些被你视为贱命的小人物，今天就要向您讨回公道。就凭你们这些人，也能奈咱家如何？别忘了，咱家可是德妃娘娘的人。咱家一句话，你们这些人都得人头落地。事到如今，你还以为你能只手遮天吗？那你能奈我如何？秦公公，参见国丈大人。你好大的威风！国丈大人，武侍郎，你这次做得不错，我定会如实奏明圣上。小狼蹄子，把老爷伺候好了，生个儿子。老爷，你舒坦吗？舒坦。人家还有新学的花样。宝贝，你的身子怎么像没有分量？是吗？太舒坦了，慢点儿，骨头都割到我了。拉好警戒线，每个人戴好手套，小心提取现场脚印、指纹，不要遗漏。
Good morning， 各位同事。哎呀，这土府大的跟万人体育馆一样，我差点迷路了。你这家伙总这么莫名其妙，出这么大事还敢迟到。昨天晚上建勤非得拉我对账，所以睡过头了。那个糊涂蛋邢县委怎么没有过来啊？没有他，我都觉得无聊死了。哦，是不是我查秦宫的案子成了流量明星？他没脸见人了。这个嘛。恭喜啊！恭喜！恭喜！哎呀，没有各位的帮助啊，也成不了啊！感谢感谢。什么？那个王八蛋竟然偷偷去买热搜抢我功了！好了，先查案要紧。哦，很专业嘛，学得挺快的。我很欣慰。少贫嘴！现场外围我都查好了，只剩尸体。各位观众，以下画面过于刺激，我先打个码。你赶紧去。尸体在潮湿泥土中与空气断绝，体内脂肪会变性，变成黄灰色蜡质。尸体硬如石膏，会散发出腐败奶酪的气味。成人的尸体形成明显湿蜡需要3到5周，完全湿蜡则需要10到12个月。这具尸体已经形成完全湿蜡，达到这种程度，应该是很多年的陈年干尸。陈年干尸。看一眼。男性死者器官有明显挫伤痕迹，此前发生过剧烈性行为。这死者的特殊癖好很炸裂啊！如此说来，桑兰真的是尸变。他就是这家的管家。你是说这只干尸它有名字？这是什么全新的 cosplay 啊？桑兰是1年前老爷带回府的。1年前，我和老爷行至山林要债，谁知那人竟是个看坟的，还提出一件事。老爷，只要您借些银子给小的翻本，小的愿意把个稀罕物件抵押给您。你能有什么值钱宝贝？不会是又学了哪个坟头吧？我告诉你，死人的物件我可不要。老爷，你看。小女子桑兰，拜见涂老爷。小的实在是穷得叮当响，养不起了。老爷，你就收了吧。老爷租下桑兰，谁知昨夜竟……唉，多谢老爷。怕他就是个死人呐！这有钱人玩的可真狠。
堂堂屠夫，居然干这种勾当！你说干事就是桑兰，有什么依据吗？全府上下，包括2位夫人和大少爷，说是那便是。难道你们有异议？他们现在何处？我想询问一下。老爷遇害，2位夫人和大少爷正悲痛欲绝，任何打扰一概谢绝。屠夫大难临头，女鬼桑兰索命，求菩萨明示，一切诸苦皆从阴起，一切诸宝皆从业起，一切诸物皆从无起，一切诸物皆从有起。哦，哎呦，真的是肉做的，我还以为是什么 AI 机器人管家呢。既然已经认定我们老爷是被尸变所害，那就不留各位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让你们县衙派人来，是给你们县令面子，让他对上面还有个交代。若不是老爷遇害，这辈子怕你们连大门都进不来。不要得寸进尺。不送。屠府权势滔天，2位夫人闭门不见，只让管家出面，这案子该怎么整？哎呦，一个管家都那么嚣张，领导，他根本就看不起你。少拱火！你不会真的相信这是尸变杀人吧？哼，还是领导了解我。哎，虽然死者的头部被砍掉，但是尸体的生活反应却不够明显。生活反应？生活反应就是人活着时，身体受到外力伤害产生的自然反应，就是心脏在跳动时会蹦出血液，而人死后心脏停跳，伤口涌出的血液就会变少。怪不得地面上血迹那么少。而且死者颈部的伤口是来自于多次砍击和死后肌肉收缩造成，凶器应该是某种利器。所以，是有人杀了屠老爷，然后再将头砍了下来。那头呢？我来的时候观察了一遍，这么大的地方，别说藏个鬼，藏一个人都简简单单，包括凶手。原来你因为这个才来迟。出这么大的事，我哪敢怠慢？不然你不得杀了我？算你有心。但屠府上下都认定桑兰就是尸变，而且很不配合。地面、尸体、花瓶、脚印、掌纹、血迹，有意思。东方快车谋杀案，那是什么？马车还是牛车？那是火车。我的意思是，凶手应该不止一个，而且都在屠府。即便你推算的有理有据，但没有确凿证据，还是得不到屠府的认可。所以我们现在需要的是凶器，桑兰头颅，缺一不可。慢点。传闻竟然是真的。传闻？上传屠府，动物经常离奇死亡。有人说这些动物被吸了阳气。啊！你终于来了。你怎么知道我会来啊？我一直在等你。你随我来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
难道我也欠你钱吗？这屠府财大气粗的，不会想要杀了我吧？我等这一日好久了啊！没想到你真的回来，感谢上苍，小女子一定好好享受，物尽其用。喂，你不是什么邪教信徒吧？我不是什么随便的人啊！你等等，救命啊！柳川，点化我！领导，救我！柳川，救我！起来！别打我了，别打我了！还有没有天理啊？是他非礼我哎！他非礼你啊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只是想让柳川传授我通灵之术。通灵？书上说，只要与通灵之人进行灵修，也就是你之前不是说过，柳川能让尸体说话，所以我才……这是哪个王八蛋写的书啊？秦始皇在干什么？这种书不烧掉？都怪你平时说话不着边际，才害人误会。怪我？哦，怪我。他哪会什么通灵啊？他就只会验尸查案。对，我只会验尸查案。若世上无通灵之术，那桑兰之事如何解释？啊？看来我们应该如此。你闺蜜脑子是不是有病啊？闭嘴！说到桑兰，我们就是为此事才偷偷留在屠府的，你千万不要告诉别人。三小姐，屠老太君驾到，全府都要迎接。知道了，我这就去。你们先在这躲好，千万不要出去。他爹死了，他怎么波澜不惊呢？唉，云梦娘亲死得早，又因是女子，在屠府备受冷落。要不是两位夫人，恐怕早就被扫地出门了。整天与这些东西为伴，哪来的父女之情？啊，他爹可真够狠的，难怪他每天神神叨叨。哎，那个屠老太君是干什么的来着？你干嘛？你要打我啊？你脑子不会被我打坏了吧？你连屠老太君都不认识啊？就是有点暂歇性失忆，你帮我回忆一下。屠老太君的祖父是追随太祖、太宗两朝征战的功勋，他本人也曾亲自上阵杀敌，打破世俗之惧，令我们被敬佩。哦，怪不得屠家这么霸道。我想起来了。好，那就好。怎么，你关心我？我是怕你脑袋被打坏了，耽误办案。无情的女人。报。又怎么了？你闺蜜喜欢鼓捣这些东西，她每天神神叨叨的。现在屠府在传尸变，保不齐会被那些不明所以的人强行关联起来。确实有这个可能，不行，得赶快想办法。咱们是偷偷进的屠府，要证明跟他没有关系，也是需要证据的。哦，有了。屠老爷的尸身已经放入灵堂，这干尸身上是还有什么线索吗？既然我们找不到有用的线索，不如就从这干尸下手，证明他不是丧尸，这叫反证法。啊？这怎么证明啊？这干尸能变出什么呀？你这是做什么？人类有主要的36个古典，古典之间有必然的关联。确定古典位置后，然后再连接，就能复原人脸原貌的7、8成。如果有电脑的话，还原度更高。别说7、8成，
只要有个大致轮廓，涂家人看一眼肯定也能辨出。哎，你说那电脑是什么东西啊？真那么神奇？那我们也应该搞一个呀。那恐怕得等上千年了。遵老太君命，将院子包围，不许任何人出入，来者烧射！我儿惨死，皆因尔等知府不严。若不能为我儿报仇，你们都要陪葬！我不要命，此事另有蹊跷。孙儿，你身子虚，别跟着一起跪。谢谢，奶奶。如今你爹不在了。你要养好身子，为涂家传宗接代，多多开枝散叶。要知道，多子才能多福啊！放手！你放开我！跪下！晦气东西！二小姐房间果然有戏。孽障！果然是你沾染邪祟，才招来那东西害死我儿。奶奶，我……谁是你奶奶？我屠府没有你这种孽障。都是你们当初非要留他在府上，才酿成今日之祸。婆婆。云梦这孩子不像是能干出此等事的，或许婆婆息怒，万事皆有因果，万事皆有定数。即便此事与云梦有关，那也并非她所愿的。好啊，你们还替着孽障求情，你们都想陪葬吗？儿媳不敢。奶奶，此事还需三思啊。毕竟云梦也是父亲的骨肉啊。傻孩子，你父就分明是他害死的，你还被他蒙蔽，就连你常年病患缠身，我看都是他所致，跟他那贱人娘亲一样，早就该死。我娘亲不是贱人，还敢顶嘴！你这养不熟的白眼狼，我今儿要把你逐出涂家！我不准你这么说我娘亲！怎么，还想对我使用邪法？你这养不熟的白眼狼，今日我要把你逐出涂家，再用你的人头祭奠我儿！爹不是我害死，我没有！还不承认？你以为这样我就会放过你？不管你认不认。今日你都必死！我要除了你，为涂家清理门户，为我儿报仇！你是什么人？居然眼都不眨就能接住我的拐杖！老太太，一把年纪，力气还挺大。云梦，醒醒！老太君，她可是您的亲孙女，你怎么能如此狠心呢？何人敢在屠府放肆？
启禀老太君，此2人是应天府的。不过是小小的应天府，我正在惩治害死我儿的罪魁祸首，无需官府插手了。真相还未查清，老太君岂可武断行事？哼，乔青，这就是真相。这不就是一堆手工的物件吗？能说明什么？我说是他，便是他。你不服气，来和龙头拐杖说话。哎，你这老太太可真不讲理，还好没出去碰瓷儿，要不然谁碰谁倒霉。你不就是拐棍吗？又不是加特林啊！你吓唬谁了？这是先帝御赐的，可先斩后奏。今天我先饶了你。知道怕了。老身祖上曾对先帝有救驾之功，所以才赐这龙头拐杖。你是说，当年在高梁河给太宗牵驴的那个人，不会是你祖父吧？哼，当然不是，但那赶车的驴是我祖父牵来的。混账！你们这些何干？我知道你很急，但是你先别急，我只要证明那干尸不是桑兰，那这个尸变一说就不成立了。什么？你们一定能认出这上面的人到底是不是桑兰？啊，果然被我说中了吧？有人把干尸放在现场，伪造成尸变，混淆视听，我就想不明白了，这个干尸到底是从哪儿弄来的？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现在可以放人了吧，老太太？那幅画上明明就是桑兰，你分明在说谎！你看，你看，他眼睛眨了，他眼睛眨了啊！老身没眨。你们几个说，到底是不是桑兰？启禀老太君，这就是桑兰。奶奶，这柳川是应天府第一败家子，把自己的父亲都气死了。这种人的话，自然是不可信。至于云梦，怪不得他帮着孽障说话，原来都是违背人伦孝道的一路货色。哎，老太太，你不要人身攻击啊！哦，我倒确认了一件事情，你们所有人都在那辆东方快车上。不懂你在胡说什么？你别忘了，这是在屠府，我认定的事情绝对不会错。就算是错，那也只能自认倒霉。哎，你耍无赖是吧？哎，我靠，不带这么玩的。我现在承认，涂老爷是被尸变所杀，还不晚吧？柳川，有时候太聪明了，反而会害了自己。我不能为了一个丫头的贱命，对不起涂家的列祖列宗。这是他的命，打不过我还逃不掉吗？都给我追！快追啊！哎！那里供奉着涂家的列祖列宗，不可打扰啊！这怎么得了？还不快去拦住他们！哎，老太太，你们要是敢进来，我就烧坏祠堂！都不要妄动！看你怎么对得起涂家的列祖列宗！我要把你们碎尸万段！那你先抓住我再说。现在出去，一定被他砍死。给我堵住祠堂！他们要是敢露头，马上就地正法！嗯，我说什么来着？秋月，柳公子，多谢了。
不过你们还是把我交出去吧，这是我的命，我认了。这是什么话？命是掌握在自己手上的。有时候我们可以为正确的事情付出生命，但绝对不能这么稀里糊涂的。如果能找到屠老爷的头颅，救出真凶，或许还能说服屠老太君放过云梦。但现在，活人又不会被尿憋死。咱们分头找找，看看有没有出口之类的。列祖列宗在上，不孝女屠云梦纯属无心之过，擅自修习通灵之术，引来祸害，害死亲父。我愿一力承担，不要再牵连他人。哎，哪有人自己主动背黑锅的？你要是自己摆烂，那我这不是白帮你了吗？哎呀，你怎么……他这人就这样，整天满嘴胡话。不过有些话还是有道理的。总之，不要内耗自己。哎，多学你奶奶了，逼疯别人才能健康长寿。我觉得你爷爷应该去世很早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跟我爷爷认识？你刚刚通灵了？没救了。嗯。这个地方应该很少人来吧？怎么有不久之前被移动过的痕迹？不像有什么机关啊。这是列祖列宗显灵了。这是科学，跟你列祖列宗没有关系啊。醋跟血液可以产生化学反应，让血液变成暗红色。酒里的一些物质可以让这个反应变得更加明显。这里怎么会有血印？难道屠老爷的头就藏在这里？从血液的基建方向来看，应该没错。香灰可以掩盖尸臭，至于是谁把屠老爷的头藏在这里，去查一下指纹就知道了。好像是个机关。哎呀，行，我来了。出来就试试他们！要不允许这种丑事外传！快走！云梦，来，来。这是哪儿啊？哎，我看看。吓死我了！哎，云梦，你拉住我就好。这什么地方啊？从蜡油的状态看，应该是经常有人来过的，好像是有人特意在这备着。我还从未听人提起过家里有这样的地方。看来土家藏了不少秘密啊！让我狠狠地训了他们，一个都不许放出来！再不出去，非得呛死不可！不就是死？怎么办？这就是命。什么命不命的？年纪轻轻的，命是掌握在自己手上的好吗？有时间怨天尤人，还不如做点有用的事情。我有办法了，这种抗烟办法看别人教过。我要是呛死我也不要！
双根下面还有路，走走走，拿着。小心小心。怎么有这么多干尸？这个地方干燥通风，非常适合藏尸。这也是建造这个地方的目的。这是典妻的生气，莫非他们都是？云梦，云梦，你怎么了？云梦。 云梦，就因为不能生子，就如此狠心，简直是禽兽！在他眼里，女人就是繁衍工具。 所以才会做出点妻生子这种事情，而且这些干尸，少的有几年，多的有数十年。那个时候，涂老爷就在残害这些人。不错，你看上面日记，最高可追溯到太宗年间。也就是说，点妻这种事情，已经是涂家的传统，而且他们大部分都死于非命。 几代人如此残害女子，如果不能公之于众，简直天理难容。更可怕的是，除了那些女子外，还有很多婴儿骨骸，而且一看就是女婴。也就是说，因为他们不能产下男丁子嗣，所以才惨遭厄运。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自幼就喜欢那些东西了。原来你是想见你娘。 注定见不到我娘最后一面。如果点妻被做成干尸都放在这里，唯独没见到你娘一天，那就是说，是我娘，这是我娘。你为什么会有我娘的画像？你见过她，你还说你不会通灵。 哦，难怪屠府会出现那么多死猫，是猫挖洞挖到了地下，为了防止地下被暴露，涂老爷就命人放了药，所以那时候你娘的遗体暴露，就被他们发现了，然后又拿去庙中桑兰尸变。刘公子，谢谢你。 让我再见到我娘。要不是被逼得走投无路，可能我们永远都找不到这儿。所以在上面找不到线索也不奇怪。给我狠狠地烧，全部烧死！ 把火加大，给我呛死他们！孙儿，你先回去休息，奶奶要在这里继续清理邪祟。
身为女子，她为屠府献身，那是理所当然。你是屠府的独鸟，不要糊涂。但你要记住，奶奶只原谅你这一次。等到找到那丫头尸首，我要曝尸3日，向世人昭告她的罪孽，屠家方能彻底清净。你们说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我反对。你现在把人送回来，想求我给你一条活路，是不是太晚了？是我给你们屠家一个机会，一个在这深宅大院中让你们所有人不当自私自利的冷血动物的机会。我要你有什么用？儿子都生不出来，我要你有什么用？老爷不要了！老爷，我要你有什么用？老爷，桑兰这2天刚刚小产，经不起这么折腾啊！反正生的也是没用的丫头，刚刚让我丢到山里了。这酒我仍让你尝尝，你给我喝！快来人！老爹，废物！要不是你个病秧子，我要千方百计生儿子吗？爹，你实在这般残暴，休怪儿子不认你。畜生，还敢忤逆我！我今天我杀了你！不要啊！老爷，你放过我儿子吧！不许！老爷，滚开！老爷，滚开！我杀人了！我杀人了！管家，管家！这是前些天他吩咐毒杀府里猫时在地里发现的，或许可以用上。好。一派胡言！你们告诉他，都是他自己编造的，一切都是涂云梦所为。看见了吧？这里没有人能相信你所说的一切。我被你逼着躲进地窖，却刚好发现屠府残害典妻的秘密，而且我也找到了关键证据。只可惜，桑兰已死。2位夫人、少爷，桑兰因家贫，被迫成为典妻。本以为生下孩子便可回家，可谁知屠家因征战多年，男丁稀缺，屠老爷又身患隐疾，平时对我非打即骂。但幸得几位怜悯，让桑兰倍感温暖。然如今屠小姐无辜牵连，桑兰实在不忍，唯有一死，担下一切罪孽，来世做牛做马，一定报答。桑兰绝笔。死得好，只当是为我儿偿命了。再杀了这丫头，这一切彻底了结了。孙儿，奶奶现在就教你该如何掌管屠家。记住，任何关系，任何人都不能凌驾于家族利益和名誉之上，切记。奶奶，一切
就如柳公子所说，与梦无关。你糊涂了吗？胡说什么？还不退下！孙儿稀里糊涂20余年，此刻最为清醒。父亲就是为我所杀。不要，爹！病秧子，管起你爹玩女人来了！你要是再多事，我先杀了你娘！不要！滚！不，老爷是被我砸死的，我愿以死抵罪。儿啊，你莫要再说，让娘承担这一切吧。怎么，你？他早就该遭此报应。那生儿子能回家吗？滚开！你不是喜欢念经吗？啊，正好，你就在旁边给我念经助兴。你还敢？你还敢？请你来就是生儿子的！你给我老实点！不要！看你往哪儿跑！还有我为掩盖真相，捏造桑兰尸变，应以同谋论处。云梦是无辜的。你们都疯了！定是这丫头蛊惑了你们的心智。管家，赶快动手！你为何要如此？之前的一切岂不白费了吗？你很清楚，这2日我是如何提心吊胆，现在反而浑身轻松，只可惜连累了你。为了你，我愿意付出一切，绝不后悔。既然要死，我陪你便是。这些年，我亲眼看到老爷是如何施暴，我早就恨他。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没用的东西，儿子都生不出来，你有何颜面啊？打死你！明明原本只需死那丫头一人，现在却因为你所谓的探究真相，要搭上这么多人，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真相无论出于任何理由都不容篡改，这才是基本良心。更何况，他们既是共犯，也是受害者。哼，你以为只有你洞察真相，所有人都不如你？或许起初老太太你也相信尸变一说，但你是个明眼人。随着后来的观察，你发现了有什么蹊跷？尤其是我复原了那具干尸的容貌之后，你甚至猜出了整个事情的大概。作为最了解涂家秘密的人，你为了掩盖涂家几代人残害典妻的行径，你选择将错就错，牺牲涂云梦一人。奶奶，柳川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地窖里的事儿你全都一清二楚，这怎么可能？你真的很聪明，但是你更应该清楚，为了涂家的名誉，我会不顾一切。你将一切都讲明了，那就等于要送死，你不怕吗？死我当然怕，但我更怕稀里糊涂的活着。好，那我就先送你。好，既然你们都想死，那我就成全你们，都去死吧！且慢！你从哪儿冒出来的？那得要感谢
你屠府那些猫挖出来的洞。你既然逃了，为何还要回来？是想跟他们一块儿死吗？身为捕快，就该恪守职责，绝不因为你屠府就贪生怕死。哼，区区应天府呀，也敢跟我屠府作对，不自量力！再加上本官呢？大侄子，没来晚吗，师叔？再来晚一点，我就被他给杀了。哼，老太太，你以为我就让邱普德回县衙搬救兵吗？对付你，得用大招。哼，你以为找来顾正言就能震慑老身？做梦！问问我这龙头拐杖，给不给面子吧？别怂啊，刚啊！师叔，我儿被害，我为我儿报仇。侍郎大人不会想阻拦吧？师叔，如果证据确凿，他确实有权处置。报仇？那只要证明你儿子的死另有原因，那就不需要报仇了吧？你刚才不是明明说我儿被他们联合杀害的吗？他们自己也承认了，难道你想反悔吗？表面看到的不一定是真相，尸体说了才算。巧言令色，真相已经大白，说什么都没用。借钱。在地窖，除了桑兰和凶器外，我还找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现场丢失物，就是因为这个东西，让我确定了没有凶手一说。难不成是父亲？还我儿！这不是我儿，柳川，我儿头颅何在？刚好剑琴给我准备了猪头肉，由于画面血腥，我就用它来说明一下。各位观众，接下来就由我来揭示真相。根据大夫人供述，她曾经用花瓶敲击死者后脑，但死者的后脑并没有发现任何伤痕，就连皮下血肿都没有。眼球突出眼眶外，但不是由外力导致。一般如果后脑遭受到强大冲击力，冲击波会导致颅内脑组织强行把眼球从眼眶往外挤出，从而形成眼球突出眼眶的情况。但是这种情况应该两只眼球都突出，而不是一只眼球突出，另外一只没有变化。此外，人的眼眶由7块骨头组成，由于头部遭受的强大冲击力撞击，眼窝底部的骨头会被撞碎，从而撞击眼珠，爆出眼眶。所以，死者很有可能是大脑内出现某种占位性病变，如脑水肿、脑脓肿、脑肿块等。这些都会在脑内产生一种东西，导致颅内受压增高，脑组织受到压力，会把压力从眼眶的缝隙中传导出来，压眼眶的眼球，从而爆出眼眶。涂老爷之前有没有头痛、发烧或者呕吐之类的症状？的确有。那现在就可以确定，涂老爷很有可能就是死于自身疾病产生的脑脓肿，根本就没有凶手一说。把粥收好，我等他下酒啊。是，少爷。胡说八道！我儿怎可用猪头来比？你分明是信口雌黄。那就解剖啊！只有解剖了，一切真相才会摆在眼前。我儿被害死，还想糟蹋他的遗体，妄想！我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只有解剖了才能知道你儿子的死因，没有解剖就没有真相，没有凶手你非要抓凶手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我不管，我儿死得这么惨，必须有人偿命，再不让开，我就先杀了你！刘太君，师叔，柳公子说的有理有据，纵使你有开府治罪之权，但也不能制造错案啊！遇刺龙头在此，谁敢动我儿，我要谁的命！大侄子，你有没有什么尚方宝剑，跟他 PK 一下？
小智当然有办法了，不会让师叔失望的。柳川接旨，奉圣谕，应天府仵作柳川智勇超群，朕感念其肃清秦公公一党之功，特赐卓然王爷所留之物。师叔，这都是卓然王爷解剖的器物。这只有现代才有的东西啊！卓然王爷果然特授柳川柳叶刀，凭此刃可剖尽天下死尸，解天下未解之案，百无禁忌。钦此。收刀。看来皇上还挺有眼光的。老太太，你那拐棍是吓唬活人的，我这把刀是招呼死人的。那这么看来，你的儿子该归我管。顾正言，你竟敢伪造圣旨！晚辈岂敢伪造圣旨？老太君不信，可以查验。是真的。即便如此，身为娘亲，也不容人糟蹋我儿遗体。我以父亲独子身份，同意柳公子验尸，还原真相。你敢！奶奶，你可别忘了涂家的规矩。我是涂家唯一的男丁，是真正的一家之主。你是个女人，自然轮不到你说话。你，这就叫被自己多年前射出的子弹正中眉心。老太太，你肯定也想不到，自己有一天也会被这重男轻女的规矩反噬吧？晚年丧子，我深表同情跟遗憾。但是我坚持解剖探究真相，也是真正对你最大的交代和敬意。但我敬的不是这位被世俗牢牢束缚、是非不变的涂老太君，而是当年那个巾帼不让须眉的女将军。当年的我。无论你是谁，今天就会还你个真相。确实没有凶手，涂老爷是刚好病发身亡，这也算是他作恶多端的报应。现真相既已查明，可结案了。来人！走，二娘，二娘，走。
哥哥，先出去，给老太君点时间吧。等等，二娘。你们虽然不是凶手，但伪造现场、毁坏尸体，仍然有罪。放心吧，我大侄子会从宽处理的。云梦，柳公子说的对，毕竟因为我们的一念之差，差点害死了你，也该受到应有的惩罚了。这也算是天道了吧。云梦，二娘，是二娘对不住你。二娘，孩子，照顾好自己。柳公子，感谢你的救命之恩。此外，我也替被屠家几代人残害的点妻，感谢你为他们昭雪沉冤。先把人带走。雨峰，二娘，是你们把我困在这里几10年，让我没有了名字，没有了热血，没有了过去，没有了希望。更没有了我自己，连我都和世人一样，都忘了我不光只是屠家的媳妇，丈夫的妻子，孩子的母亲，儿媳妇的婆婆，我还曾是冲锋陷阵、浴血沙场的将军。他们还让我变得和他们一样，遭人惧怕，遭人憎恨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带走吧。为了所谓传宗接代，不惜将女性当作生育工具，随意支配，甚至践踏生命。可无论是男女还是身份贵贱，每个人都应该是平等的。真的能实现男女平等吗？当然了，在我生活那个时代就是这样。那我就改变这个时代。一定要好好活着，做个自由、快乐、随性的女子。替我谢谢柳公子，还有大家。希望他能好好活着。我变卖家产，就是为了帮天下穷苦的女子建立善堂，希望这样的事情以后不要再发生了。另外，柳公子，我还想感谢你，这份薄礼你一定要收下。不过我还是相信，冥冥之中自有天意。破除封建迷信，任重而道远，我也是尽了自己的职责。再说了，这件事都是我领导的功劳，应该感谢他。秋月，我自然是会感谢的，但是此物只能赠您。哦，哎，云梦，你上次跟我说
我不是柳川是什么意思啊？可能是我想错了吧，也许是我的直觉。哇，这不是云梦娘亲的遗物吗？啊？她说过，将来只送给心仪之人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送我这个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应该很贵重吧？你好好收着便是，千万别弄丢了。快松开少爷！柳公子，恭喜你又破一桩大案，我特地来犒劳，顺便想把你研发的炸薯条带入我们宝月楼，一同售卖。走。咱们边喝边聊。领导，我明天要请假。你敢？老爷是求来生子秘方之后才开始犯的头头，但是给他秘方的那个人长相实在太神秘了，我也记不清楚了。你们两个的死必然有关。应天府的柳川确定已经死了，如今这个一模一样的，绝对是冒名顶替。有意思。得看看他有何能耐，是否为我一只小寻之龙。请药神抓捕温童子。相传多年前，温童子附身在孩童身上，传播疫病，百姓不得不请药神镇压。我本来以为这里足够热闹，就想来卖我的新产品。他倒好，这不是把客人全吓跑了？哎，掉了！快住手！这药神庙动不得的。有那药神镇压温童子，瘟疫会再次降临的呀！嚷嚷什么？嚷嚷什么？哪来的老东西？管起爷爷们来了！冲撞了药神爷会遭报应的呀！要拜，拜你的药神，我送你回老家去拜。给我上！来了。给我打！住手！干什么你们？吵什么？老大人，当初有药神爷的保佑，才赶走了瘟疫。若他不在了，附近的老百姓靠谁来护佑啊？瘟疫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也该拜拜圣人，保佑大家发财了。你一个小捕快，还敢管家国公府的事儿，胆子倒是不小啊！家国公府，既然知道家国公府，那还不滚开！我虽是后来应天府当差，但我也知道，这药神庙
是当地百姓花钱筹建的，不属于任何人。家国公府想要的东西，就没有得不到的。参见郡主。见到本郡主还不下跪？郡主殿下，药神庙是属于这里百姓，即便是家国公府，也不能无视律法强行霸占。大胆！这块地已经是我们商会，你污蔑皇亲，该当何罪？是吗？那可有文书凭证让我过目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霸占。我身为捕头，有权制止。你舅舅身体不适，先送他回去歇息。本郡主很是欣赏你一个小捕快的胆量，今日就不跟你计较。我马上会吩咐衙门出具这个地方的文书凭证，到时候我要你亲自送到国公府。他做这个东西我很喜欢吃，把它一并给我带回去吧。是。等一下，你要干嘛？本郡主想要的东西就没有得不到的，谁要是敢阻止，小心人头不保。你有病吧？哎，我跟他走。上回跟柴姑娘的合作就被你搅黄了，这次可是个大金主，要是能拿他的头子，哎，我这不原地起飞了吗？这下没话说了吧？走。柳公子，柳公子被他们带走了，是他自己要去的，我才懒得管他。今后呢，你就留下来，就给我做你卖的这个糖吧。少废话，快带我去见你舅舅。混账东西，你居然敢拒绝本郡主！信不信我让你脑袋搬家？哎，我再问你一遍，你答不答应？我告诉你啊，别耽误办正事儿，我可是官差。官差，好吓人啊！非得逼着本郡主动手才老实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打女人的。来，打我呀！我揍你！你敢反抗？我跟你说，你快住手，要不然我让你脑袋搬家。这是你逼我的。你会点穴？点什么穴？这是阻断血液流通，让你神经暂时麻痹。少扯这些有的没的，快带我去见你舅舅。你敢对我不敬，我要灭你九族！死丫头嘴硬，是得好好治治你了。快住手！我带你去便是了。哎，这次又可以大捞一笔了。谁？是谁？是谁？
你就有人呢？你耍我？耍你又怎样？还没有人能威胁得了本郡主呢。我没工夫跟你扯淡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舅舅现在可能很危险。少在那边吓唬人了。本郡主呢，向来睚眦必报，这就让你知道得罪本郡主是什么下场。死丫头，没跟你开玩笑。我也没在跟你开玩笑，看我怎么好好罚你。静宁公主，让你打我，让你欺负我。郡主，眼下不好了，上尉那边出事了，您救救他。郡主舅舅来商会议事，突然暴起，持刀砍人。打惊的经过此处，便赶紧报案。来，这是怎么了？舅舅，我跟你说了会出事，要是你早点发现，就不会有这些事了。你凶什么？我又不知道。从未见他如此动怒。赔偿给他们便是了。人命你赔得起吗？要是我砍了你再赔你，你愿意吗？我。还记得涂老爷吗？他病发的时候，几乎丧失理智，不惜对家人痛下杀手。你说过，是因为他脑部的东西影响了他的心智。莫非？白天我通过他身上的迹象就有所怀疑，本来想接近仔细观察。原来你是为了这个。啊？昨晚是你报的案，现场什么情况？昨夜我途经商会时，就听到里面乱作一团，而且我途经药师庙时，还看到了文童子，太可怕了。怎么总是让我们遇上这样的倒霉事儿啊？都10年了，偏偏在这个时候，温童子又出来作祟了。哎呀，温童子不过是传说，我们需要从郡主舅舅身上找线索。啊？可是这人都让我放回去了。什么？不怪我，是国公夫人亲自来要人。我敢不从吗？哎呦，哎呦！他是我弟弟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都得保住他。是。记住，今天这事无论如何切莫传谣。好。
柳川，你别太过分了。之前的事情我承认是我做的有点不妥当，但你也没必要追着不放吧？我没空搭理你，你救救人呐！此事我母亲已经圆满解决了，你还找她做什么？圆满解决？死了那么多人，你说解决就解决啊？死伤家属已经答应我母亲不再追究了，此事不就已经了结了吗？啊，你们这些王公贵族啊，真是不拿人命当回事啊！郡主殿下，您所谓的了结，只不过是因为他们迫于国公府的势力，不得不妥协。可那是一桩桩人命，如果不查清楚事情的原委，还会有人因此丧命。我直说了吧，你舅舅现在的情况，要么他死，要么就再搭上几条人命，很有可能就是国公府的人。你别吓我！之前在商会，您也是亲眼所见，难道您想惨剧重演？这种养尊处优的大小姐就得这么吓唬人。我没有危言耸听，我又不是你说话的赵天机。母亲，你干！身体接触！弟弟，夫人切莫靠近，小心沾染邪毒。看来要想查明死因，必须得先行解剖。放肆！谁准许你们动我弟弟的尸体了？念在今日你们救了我，请回吧。说什么？别碰坏了！小气鬼，碰坏了本郡主赔你便是了。这东西你赔不起。哼，还有本郡主赔不起的东西？吹牛吧你！本郡主想要的东西就一定要得到，包括人也一样。大胆！放肆！你居然敢推本郡主，小心你脑袋不保！你们母女俩真是一模一样。好，我不装了，摊牌了。御赐柳叶刀在此，如临圣驾。国公夫人，郡主听令。娘，你这是……住口！这确实是圣上御赐之物。娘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他……皇上他老人家赐我柳叶刀，凭此刃，可抛尽天下死尸，解世间未解之案，百无禁忌，钦此。国公夫人，事到如今，您也不希望自己的弟弟死得不明不白的吧？不如让柳川试试，或许能查到死因，找到真凶。也只好如此。死者应该在生前吸入大量粉末状颗粒，类似于蕨类植物的孢子。叶子。
子进入体内后，就会长出这种东西，繁殖蔓延，并释放毒素。这东西很有可能就是造成病变，让死者陷入癫狂的罪魁祸首，而且也无法排除真菌二次感染的风险。商会的人想拆掉神庙，郡主舅舅又正好是商会会长，看来是有人想从他身上入手，来震慑其他那些想要拆掉神庙的人，必然效果绝佳。但这招也太狠毒了吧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！你这闺蜜也太吓人了吧！他把家产都变卖了才来找你安身的，我还不放心你。你之前不是也挺喜欢他的？哼，我以为堂堂涂家大小姐能有很多人脉资源帮我招商引资，谁知道她那么自闭，还吓跑那么多人。怎么说话呢？少爷，您这2晚不在，那涂小姐总给我讲鬼故事，吓得我都不敢睡觉了。听说最近温童子在临，进展如何？你对这事情也感兴趣啊？这便是温童子。自从上次在药神庙，我就一直在找他的下落，更有记事者亲眼所见。是啊，少爷，涂小姐为这花了不少钱呢，我看了都心疼。人们过去也说少爷您败家，我看着涂小姐啊也不遑多让，劝也劝不住，这样下去还怎么得了？能不能把你掌握所有温童子的信息全都告诉我？这讲一夜恐怕不够。没关系，今夜奉陪到底。那自然是好。没事没事。我回县衙核实一些线索。云梦，你多加小心。其实看书也不用盖被子吧？时辰竟然过得如此之快，这应该就是爱因斯坦说的相对论吧？跟美女对坐，就会觉得时间过得很快；但如果是坐在热火炉上，就会觉得度日如年。那这位艾先生说的还颇有道理。10年前，曲三之子被选作温童子。果然，死者就是和修庙有关。你看，和上次的线索一样，看来不是巧合。母亲，
身体里有人，快让他出来！快让他出来！昨晚彻夜长谈还是很有收获的嘛，不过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良辰美景又有佳人，结果却在研究温童子。唉，我都替你可惜。怎么了？闻到什么了？谁家的醋弹炸了？少耍贫嘴！看来昨晚还有人彻夜未眠啊，只是不知道是守夜还是监视。剑仙，要不你先回去休息吧。我宁可跟着少爷出来查案，也不想守着涂小姐，听她吓唬我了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想来询问关于曲大有杀母之事。老先生，你还记得些什么？是，我儿子是文童子，好好的一家人，只有我苟活至今。你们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都回去吧，帮不了我。哎，等一下，您见过这上面的骷髅草吗？出去，都出去！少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这人怎么如此野蛮？万一伤到我家少爷，如何是好？老先生，启禀大人，国公夫人她昨晚出事了。母亲到底怎么样了？郡主殿下，国公夫人患的乃是邪症，这都是前所未见，恕本人孤陋寡闻呐。在下也是毫无头绪，就算华佗在世，恐怕也……一群废物，养你们有什么用？还不如剁了喂狗！殿下息怒，殿下息怒啊！殿下，息怒殿下。柳川，你怎么来了？病毒竟然进化到这个地步！柳川，你要对我母亲做什么？当然是紧急抢救了。你能救我母亲？你不是仵作吗？哼，仵作不就是个验尸的？我还从来没听说过，那验尸的还能治病？这不是柳公子吗？柳公子常年流连花楼赌坊，何时学得岐黄之术？一身酒肉味，可别熏着国公夫人。哦，原来你就是传言中的柳公子柳大少。久仰久仰。依我看，你柳大少的望闻问切，那是相当的了得。你望的是金钱，嗅的是酒气，问的是赌债，切的是你的生命。你跟死人打交道的人，要是治坏了国公夫人，如何担待得起啊？你们是大夫吗？要是这么好人，滚一边去！你敢骂人，粗鄙！郡主殿下，若真让他治疗国公夫人，如有闪失，恐怕我们将有心无力呀！岂有此理！今天碰死人的手，敢救国公夫人，你不怕国公夫人救死吗？你是何居心？那你们说怎么办？你们都给我闭嘴！柳川，你当真能救我母亲吗？现在没法保证完全治愈，只能暂时缓解症状。眼下没有更好的办法。你也见过你舅舅最后是什么结果？这……柳川，若是你能治好我母亲，你要什么我都会答应。但你要是治不好，我要你脑袋！还好赶到了。
我说什么灵丹妙药，不过是麻醉散。刀，拿刀做什么？你不会呀？没错，我要开刀放血。胡闹！这简直是儿戏！郡主殿下，若真让他治疗国公夫人，恐怕命丧他手啊！是啊。现在病毒已经沿着血液入侵身体，只能开刀放血切除腐肉。虽然有一定的风险，但会全力以赴，放心吧。住手！郡主殿下，我们不可让他胡闹啊！再不阻止，国公夫人恐将命丧他手了。郡主殿下，你两个给我闭嘴！能治治，不能治，出去！国公夫人，来人，把这几个乱嚼舌根的给我拖出去打死！啊！冤枉！冤枉！冤枉啊！郡主，冤枉啊！冤枉！刘川，你救了我母亲，你想要什么我都会给你，哪怕你要这福地，我也不会吝啬。甚至你要是要真想救你母亲，就必须得找到凶手，查明病毒来源，这还需要你配合好。告诉你多少次了，不要从后面拍我。声音好像是从里面传出来的。我之前在郡主舅舅的尸体上发现过类似的粉末。果然温童子是人为的。
就你舅舅，郡主、加国公夫人，还有宫人。今天的篝火怎么好像比往常早了半刻？水。站住！就是他，杀害我舅舅，还要害死我母亲。曲大友还活着，他之所以成为温童子，也是人为所致，对吗？要是会欠我家的债，应该还了。小心！没事。我只想阻止药神。10年前，应天府举办药神庙会，我怕大友被药神选中，就没让他去。可当天晚上就来了个人，想让令郎加入药神会，成为药神药童，光宗耀祖，造福世人。大友不会去了，你还回吧。娘子，从那之后，大友就失踪了，直到2年前，我才把他找回来。于是我就把他关起来。那密室里的画像是怎么回事？我始终觉得有人借着温童子的传闻害人，所以我就顺着受害者的线索追查元凶，却始终没有任何线索。得知国公夫人也中了那毒，就想来帮帮忙。所以你一直研究解药，就取他有。怪不得密室里面有炼制痕迹。大友这孩子虽然天生药骨，温凭要不了他性命，可我最害怕的是有人利用他，到时候万一卷土重来，生灵涂炭呐！不好，曲大友已经逃出去了，我们得赶快找到他。我怀疑曲大友已经在那个人手中了，也是那个人引我们近旁曲大友。事不宜迟，我们分头行动。我研究解药以防万一，你搜集线索，找到真相。师叔，这些事迹都是卓然王爷留下的。小侄才疏学浅，未明其用，或许师叔能派上用场。元蕨苷、硫胺素酶，还有千华物，难怪会加剧精神失常。这病毒的进化显然也是人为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蒸煮过的艾草灰可以吸附毒素，再加上曲三通过《伤寒论》研制的催吐法，再配合卓然王爷留下的抗菌药，应该可以达到针对性的解毒效果。能帮上师叔就好。也多亏了你啊，大侄子。不对呀，你看，这案发的时间和案发地点都对不上。1更的时候是寻满街，商会2更，3更药神庙。
住手！是怎么发现我的？你每次作案都会提前打更报时辰，就是为了方便下药，来制造不在场时间。这案发时间和案发地点都对不上。时辰经过得如此之快。此外，出现在案发现场的相同鞋印，经过比对，都能证明是来时的草鞋。你还利用打更人的身份，第一时间汇报现场，就是为了故意栽赃到曲三头上，来混淆我们的视线。药神为世人做了那么多，而他们却毫无感念之心，还想拆了这药神庙。我只好送他们去死了。药神会赐福，为你去除疫病。谢谢你，谢谢你救了我一命。我将来必会回报的，万死不辞，赴汤蹈火。记住你说的话。有些孩子是温童子的化身，这降生起便污秽邪恶，但药神会在他们身上施药祛病，便能救起更多像你一样的百姓。这些年我一直守在这里，希望能延续药神的香火，而他们却忘恩负义。我替药神惩罚他们，又有什么过错呢？我看过那记载，10年前那场瘟疫，来的突然，去的也突然。这分明就是药神会精心策划的，他们先害人，然后再救人，就是想让你们死心塌地的效忠，还让你成为帮凶，拿活人试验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胡说！这曲大友分明就是温童子，不然他为何不死呢？啊！我奉药神的命，是为民除害啊！这世上根本没有温童子，但却有药神会这样真正的恶魔。因为曲大友身体里面有瘟疫的抗体，能够帮忙研制解药。如果你杀了他，你才会变成那个千古罪人。不！药神他不会骗我的。你才是那个说谎的人。现在我要带着温童子一块儿去见药神。我们去曲三家。哎
哎呀，祸事啊！你们烧了药神庙，救了那个温童子，现在百姓担心瘟疫再起，都在外面要交代呀！谁这么大胆，敢在本郡主府上闹事？哎，等一下，你之前霸占药神庙，他们这口气还没咽下去，你现在出去就是火上浇油。没错，百姓大都单纯，他们对药神温童子深信不疑，一时半会儿很难讲清楚。要知道，他们信鬼神，是胜于信你们王公贵族的。如果非要选择的话，他们必然会追随前者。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治好国公夫人，证明瘟疫已经过去，让他们安心。放心吧，我让先前去取药了。公子还在等着我回去救人呢。过来！现在外面的百姓是越来越激动，我看为亲之计，只有把柳川先交出去，当成罪魁祸首。爹怎么能这样呢？哎呀，虽说这件事是郡主惹出来的，可她是千金之躯啊。至于你是我女儿，我是刚上任，我要把她舍弃。爹，哎，你这人真是老奸巨猾啊！送死我去，背黑锅也让我来。哎呦，顾不上那么多了，召集所有府兵，加爹，镇压乱民。殿下不可妄动。柳川是我的人，打狗还得看主人呢。啊！少爷，今天你可算来了，你再不来人就死了。拜见嘉王殿下。起身。王兄。一二。王兄。一二莫慌，外面的百姓已经被本王安抚住了。你平日里边任性霸道惯了，今日差点酿了大祸。王兄，莫非他？殿下明鉴，今日之事都是那姓柳的小子惹出来的，与郡主和其他人无关呢。原来他是嘉王，怪不得仪表不凡，风度翩翩。国公夫人的病情也稳定了。莫非？放肆！还不拜见嘉王殿下？你便是柳川，本王早有耳闻。圣上赐你柳叶金刀，可剖天下尸体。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救母大恩，本王没齿难忘。哦，我这么有名吗？哎呀，客气了，客气了。果然有我王帝卓然的风范。今日一见，不如咱们就结拜为兄弟。哎呦，王爷明鉴，这位柳公子啊，的确是一介奇才，而且他是我未来的贤婿啊。我肚子饿了，我们走吧。不知道里面要供什么神啊？那就得看他了。他？这就要看百姓们的选择了。云梦已经把这里买下，无偿赠给百姓了。他不是没钱吗？前些日子怪我没弄清楚家里的情况，来人跟我说，先帝曾赐给我家一座铜山。我还到处拉人投资呢，没想到金主就在我身边呢。土姑娘，这寒舍你想住多久就住多久，你有什么需要跟我吩咐，尽管说。给你，都给你。少爷，那我岂不是天天都睡不着啊？哎呀，现在的委屈是为了将来的辉煌嘛。柳公子，怎么好几日没有来我们宝月楼了？上次的事情还没谈好呢。现在有了销售渠道，又有了资金支持，我成为大宋首富指日可待了。琳娜，我请大家去吃饭。
柳川，哎，柳川，你躲什么呀？你干嘛？哎，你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什么时候当我的贴身侍卫？那我不是成了你奴隶了吗？你快救我！啊，柳川！救我！我能救他。那骷髅草到底是什么？我至今也未弄清楚。当年找曲大有的男人，你还有印象吗？说来也奇怪，我怎么也想不起来他的样子。我只记得他衣着华贵，气度非凡，好像真的是药神的样子。果然被他发现了骷髅草的线索，这个柳川还真没让我失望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他为我办件事情。信女古氏，贞洁自守20载，一念之诚，未能禁得住诱惑，冲撞了神灵，罪该万死。我知罪，我知罪，我知罪，我知罪啊！我知罪。继续坚持服药，应该很快就能痊愈。多谢柳公子，你的大恩大德，我无以回报。你这2年的发现、研究都帮了很大的忙。等你儿子能开口说话，或许就能知道一切背后的真相。但我觉得，制造这东西的人一定有什么大阴谋。你怀疑涂老爷一案也和药神会有关？他们来自同一病毒源，跟着病毒发生了进化。进化？哦，病毒和人一样，他们也是物竞天择，适者生存。但这病毒它自身会发生变化，来适应这种环境。可是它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变得有传染性，显然传染一定是人为所致。那如果对方居心叵测，岂不是非常危险？那简直就是在做生化武器啊！那怎么感觉有点冷？少爷，你可算来了，你看看他们。柳郎，人家好心捐善款，他不但不接受，还嫌我钱不干净。你说这世道，同为女子本就很艰辛，还分什么高低贵贱？你可要为人家评评理。柴姑娘，我都已经跟你讲清楚了，这宝月楼不是什么别的地方，给烈女衙捐款属实不妥。想必柳公子必定能明白我的初衷。烈女衙？相传当初伪女子，她结婚后不久便守了寡，但由于她貌美如仙，得到了不少人的垂涎，婆家因此日夜忧心。后来啊，这位女子竟然以断手断脚来证明了她的不服守贞之志。我怎么听着像是被婆家逼的？该女子因此被封为圣女，后来她所居住的地方呢，就被称为烈女衙，还被朝廷用来赡养和犒赏那些丧夫后还恪守贞洁的烈女。怎么又是你啊？本郡主几次遣人召你，你都过而不见，本郡主只好亲自过来了。
剧主殿下，我现在完全没有换工作的想法。虽然他对我凶了点儿，但是我还是很喜欢我的工作的。放心，本郡主啊，不让你到府中伺候我了。本郡主决定呢，去应天府当仵作。我觉得呢，还是验尸更有意思。大姐，你饶了我吧！冷，人家受了委屈，你还没给人家评理呢。柳公子通情达理，孰是孰非，他自然分得清楚。柳川，只要你肯答应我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柳川，少爷，少爷，不要再打扰他了！别这样说，不要再打扰他了！拿刀抓他！还有你，不把本郡主放在眼里啊！柳川呢？柳川在那边，我带你去找他吧。柳川。夏望，你怎么来了？请坐。若真如王爷所言，那这起命案确实离奇。只不过烈女衙并非应天府治辖，为什么不让当地官府调查？他们哪儿比得上二位？一位有勇，一位有谋，简直是天衣无缝，珠联璧合。在下斗胆，敢问殿下为什么会关注此案？死者的丈夫曾是本王年少时的侍卫，后来因公殉职。没想到他的遗孀又死于非命，本王想查明真相，以告慰其在天之灵。跨县执法难度太大。再说，我们手上本来就有很多案子，那真是可惜了。本王还想见识见识柳兄的探案手段呢。不过此案确实棘手，柳兄审时度势，也可以理解。那本王就不叨扰了，告辞。恭送王爷啊！想激我，没门！除了这个死者，烈女衙还出现过2次呢，都是突然病毙。所以官家没有上报，但死者的死法，看，2名死者死前都发过高烧，且性情大变，死状狰狞，双眼突出。药神会，他是有意留下的，就料定我会去。那你如何打算？这该死的胜负欲，还真让他燃起来了。走，走。所以这里住了寡妇喽。唉，为了这东西，脱离社会，跑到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真疯了。唉，所谓名节，对女子来说，往往看得比命还重。不知道是荣誉还是枷锁。没事，等我死了，你随意改嫁，不用为我守寡。再胡说，我一脚把你踹下去！来者何人？竟敢擅闯烈女衙！应天府官差奉命前来调查古尸命案。真是。一个村长，一个治保主任，男女授受不亲，光天化日之下，成何体统？那么激动干嘛？我还以为有什么少儿不宜的画面呢，差点打码。哪里来的登徒子，不知廉耻！他是我们查案的仵作。这烈女衙皆为寡居女子，向来不允许男子踏入，这恐怕不妥。村长姐姐，我是来验尸的，不是来干别的。少废话，不行就是不行。当初圣上来了，也只能止步于此。你还想进入？不可能！这里的女子都曾向圣女守誓，要永世守节，
一旦遇到男子勾起淫邪之念，不但坏了修行，还会遭到厄运，还请见谅。我知道我长得帅，但是也不至于有这么大魅力吧？更何况，这种东西本来就靠自觉自愿，强行禁止是泯灭人性的。啊，孙婵姐姐，找死！他是不是内分泌失调啊？脾气比你还大。他武功不在我之下，不能用他。不如我自己进去，你先回去等我。好，那你小心点儿。下等你。走吧。看你辛苦了一天，准备了夜宵，怎么样？今天查的？烈女崖的人都说，是因为他们违背誓言，不守妇道，所以才遭了天谴。这个是什么？是我在门口找到的。不知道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。看尸僵成冻，案发时间应该是昨晚，亥时到此时。根据窗口形状和深度目测，锐器自下而上刺入心脏动脉。造成大量失血，休克致死。由于死者为贵姿，血迹向地面喷射，应当形成离散的、点状的及小片状血迹。但由于血液喷射后，凶手再次刺入心脏，反复多次，持续放血。创口和创源外翻明显，甚至由于多次刺入的时间差异。已经出现了滴漏状血迹和浸软状血迹，直到大部分血液流失。明明刺入心脏已经一击毙命，但凶手偏偏多此一举，甚至冒着被发现的风险又刺了多次。这种行凶手段呈现出强烈的虐杀特征，也或者是为了泄愤，说明凶手很可能是死者仇家。没有抵抗痕迹，没有束缚伤，说明死者和凶手并没有发生搏斗，甚至挣扎，应该在完全无意识的状态下被人杀害，比如喝醉酒。基本可以断定，死者和凶手相识。而且死者多年居住在烈女崖，没有外出，而烈女崖管控十分严格，外人很难进入。所以凶手极有可能就是烈女崖的人。此外，现场还有些酒杯，应该是用来祭神的。我已经提取了指纹。酒杯上的指纹，除了死者外，还有另外一个人。
类似麻醉药之类的东西，必须得进入烈女牙进行指纹排查。但如此精密且大规模的采集比对，只有你才行。所以必须得想个办法进去。我倒是有个主意。怎么样？看仔细喽，你可别被吓到。哎呀，过来！柳公子找我何事？哎，柳公子呢？这位姑娘是？我家老爷去年仙逝，夫人立誓要贞洁自守，所以涂三小姐便介绍她来此清修。涂三小姐乐善好施，为我烈女牙捐了不少善款，她介绍的自然没问题。不过这信上说柳夫人还与涂家有亲，正是。论起来，我家夫人还是涂三小姐的姑母呢。你们还想骗我？烈女牙里都是寡女，你喉间的突兀已经暴露，还想蒙混？我自小便身患恶疾，喉间突起，被人嫌弃，无人敢娶。若非我夫君，恐无人怜惜。他炸死我本想为他守节，没想到这里也会嫌我的怪病。夫君我好命苦，看来这女道也不会接纳我。那我就随你而去，一死了之。我本来举起了烈女牙投奔你们的，结果你们也不给我活路，我好命苦。随我来吧。还好有机智，不然穿帮了。这不会是我邪教组织吧？柳夫人，切记早晚背诵，并恪守上面的戒戒。既然来了烈女牙，就要做到清心寡欲，否则一旦产生什么歪念，被圣女看在眼里，迁怒下来，就会像古尸一样受到天谴。再过日落钟响后，就要关闭门窗，不许外出，以杜绝邪念，违者重罚不饶。柳夫人还请早些歇息，记得沐浴。7日后会为你举行这受戒仪式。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禁止见到男人也就算了，连脑子里想都不准。怎么，他们还能控制人的思想？简直荒唐！唉，本来就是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安分夫人，来这里就是为了贞洁牌坊，流芳后世，自然会听话。这目标人群筛选得很精准嘛。终于有机会跟柳郎独处了，而且还能共处一室。啊，难怪这么积极要配合我当丫鬟啊。柳郎，让我帮你沐浴更衣，早点休息吧。
我生活能自理啊，不需要你帮忙。人家早晚都是你的，你就不必客气了。怎么，你还怕我吃了你不成？你让忘了吧，我早说了，咱俩不合适。你是不是大人啊？奇怪，难道我看错了？大人明鉴，我是来给婆婆烧纸以表孝心的。你婆婆是遭天谴而死的，不配在此圣地接受香火祭拜，而你，天黑钟响后还敢出门，分明是心中一念未尽。我要替庶女好好惩罚你才行。住手！大人息怒，她身为儿媳尽孝，也是天经地义嘛，破于自立没有什么的。柳氏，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念你今日才到，心中一念未尽，我就不治你天黑出门之罪了。7日后受戒再犯，一样重罚。我就纳了闷儿了啊，顶多也就安全意识有待加强，怎么还扯上淫念了？你们这些人脑子想的都是什么东西啊？天黑出门，不但不守女德，更是冲撞圣女。你想一块儿受罚吗？这位夫人，是我不守训诫，我该罚，千万不要被我连累。大人，我愿意受罚。哼，算你识相。你婆婆死了，你没了一招，最好乖乖听话。啊！柳氏，看来你是想造反啊！大人息怒，既然要罚，那罚便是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既然犯了错，就要受到惩罚。但是皮肉之苦就算了，不但圣女不忍心看，而且大人还费力气，你说呢，大人？算你个识相，这次就算了。多谢大人。我去，我好像还有点适应当女装大佬呢。多谢夫人。那团练平日根本不近人情，要不是今日夫人出手相助，妾身肯定少不了受罪。什么不近人情啊？啊，那分明就是人设。自打我一进村来啊，他就一直盯着我的行李和我身上的饰品，一看就特别贪财。真是可惜了我的银票足足10两呢。时间不早了，姐姐送妹妹回家。真漂亮。谢谢。看来你还挺孝顺的嘛。孝顺公婆是子女的本分，夫人过奖了。只不过不知道你婆婆对你怎么样。婆婆温良淑德，待我更是视如己出。这些都是你为你婆婆做的？夫人初来乍到，可能有所不知，我婆婆生前在烈女衙专门负责丧葬事宜，我平日就帮她做些纸扎。但凡有人故去，
都需经他手。只是没想到这次，那我就先不打扰妹妹了，我先走了。哎。生不如死的日子，总算到头了。谈恋爱怎么来这么早？靠门。我是借询问的由头才来见你的，不宜久留。现场勘查过了，和古时的死法十分相似，连凶器都可能是同一种。同样有个下药的痕迹啊。我对比过，古时现场酒杯上的指纹不是古语的。你怀疑是他？至少传闻里他们婆媳相处融洽，亲如母女，只是表象。而且古语明显被虐待过，只是他刻意隐藏。昨天晚上，他刚被团练欺凌过，今早团练就被发现死亡了，而且死法如出一辙，这实在太诡异了。那你说现在怎么办？诸位前来见女衙，贞洁自守，都曾在圣女面前立下誓言，要恪守妇德，清心寡欲。团练、古氏，还有山后的那些人，他们之所以死于非命，就是因为心存杂念，因此圣女才降下惩罚。希望各位引以为戒。严守训诫，时刻自省，切莫重蹈覆辙。烈女衙所有你的钱财都要上交，而团练却藏匿私财，所以女官认定她也是被圣女取灭，借着人命案恐吓众人，逼他们顺从，实在太过分了。利用恐惧也是控制人心的一种手段。这种鬼地方，他们那些活生生的人。怎么可能待得下去啊？还是按照原计划进行，我负责暗中排查。只不过这样不知道查到猴年马月，得另外想办法。另外，关于古氏，我还掌握了新的线索。房间还有胭脂水粉，大家不妨都去试试。好啊。古雨，你也一起来吧。走吧。大人，在下还有些事情想要确认，也好尽快回去交差。烈女衙也尽快清静。
怎么样？今天玩的开心吗？我一直觉得自己被迫沦落红尘，已经很凄惨，但是我没想到，在人家口中的良家女子，也过得如此卑微，既枯燥乏味，又失去自我。我今天看他们笑的样子，我心里反倒不好受。唉，他们也是被世俗裹挟，身不由己。不过我相信，人性是不会被压抑的。今天就是最好的证明。亏你想得出这招。我告诉过他们，要记下他们喜欢合适的款式，这样就能进行对照。还得是你。可惜再机智，也无法让六郎倾心。你干嘛呢？怎么换回来了？穿女装还挺漂亮的。哎呀，别说了。大半夜把我叫这儿来干嘛？这次除了来查案，还有件重要的事情。古尸是负责烈女衙的丧事，每个寡妇死后都有他亲手下葬，他还做了记录。喏，这上面的名字为何有红有黑？根据家王提供的资料，黑色的都是上了年纪自然死亡的，而红色的都是年轻妇女死于暴毙，也就是他们口中所说的天谴。你是想验证他们的死因？嗯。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了。我们也是想帮你探究真相，从这开始吧。无需解剖，我只要查看尸体迹象就能确定。空的。什么？你说那些年轻夫人的坟都是空的？嗯。这怎么可能？而且所有的指纹都对不上。难不成杀死古尸和团练的是？坟是空的，指纹也找不到，凶器也毫无线索。要不是我不信鬼神之说，恐怕我也要怀疑是那些死去的女子所为。我怎么觉得遗漏点什么？女官，邱捕头，何时才能结案？你一个未婚女子，又与众不同，做了捕头，总出没在烈女衙，实在有些不妥。我怕万一扰了他们清修，圣女再怪罪在下。大人所言极是，那可否容许在下再查看一次？不是都看过了吗？最后一次，我好结案。好吧。
有什么发现吗？团练一身好武艺，可惜了。是啊，身为女子，舞枪弄棒本就有违女德，而且她作为烈女衙的团练，本就该以身作则，协助我管好众人。可她却贪慕钱财，结果才惹恼了圣女。只是不知道她那些钱财是从何而来。自然是从众人那儿搜刮来，也怪我监管不力，让她有机可乘，哪知是害了她。对了，邱捕头，你是否有婚配了？之前确实有过，那就是有心意之人了。大人何意？我只是想奉劝你，身为女子，本就该恪守3从4德，早些相夫教子，而不是像你这般抛头露面，不慎乱了心性，沾染邪气，那可就万劫不复了。那个人可从来不会如此要求我，反而他始终都在鼓励我、支持我、帮助我，和我一起探究世间的各种真相。和他在一起，从来不会失去自我，相反，我能清楚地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他亦如此。我想，这才是世上最舒服的男女关系吧。罢了，本官只是想在告老还乡之前，能多让一个人迷途知返，也算功德一件。大人要告老，只可惜功德未能圆满，还是有古事、团练这些心存杂念，只能靠后人了。那在下告退了，还请邱捕头尽快结案。听说了吗？女官告老还乡了啊？那你们说，这下一个女官又会怎样？还能怎样？反正都一样。熬吧，反正一辈子，咬咬牙就熬过去了。我儿英年早逝，都是你这个丧门星给害的。你为何还活着，不给我儿陪葬？难道你要改嫁？没有，我没有。你公婆已死，你无需殉葬保名节。我给你个去处，那里今后由你掌管，你只需定期为我提供一些资源。大人放心，烈女衙都是件国家不管不顾的寡妇，就算是死了，也没人在意。这件事儿就交给妾身来吧，保证神不知，鬼不觉。是你之子，大人想收说谈何容易？那些女子没了去处，在神便是。没错，我们将这些假死的女子卖出，是照样赚得盆满钵满。为何骗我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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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们真的打算为了所谓的冥界，困在这个鬼地方一辈子吗？难道身为女子就有错吗？你们回答我！你若真有脸，你睁开眼睛看看他们！你为了自己的名节毁了自己的一生，你现在还想让他们像你一样痛苦？莫非这就是你想要的？如果真是如此，那你根本不配放手！生不就此，情归其日。唐姑娘，为国家消耗一生的你们，本该为月节。取你的清贵，取你的日常，取你的为女子冲锋一生的枷锁和穿越枪！我不！陈姑娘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无论他们做出什么选择，你的出现一定会让他们每一个人都记忆深刻的。快看！你应聘那些守寡的女子来此，然后挑选合适的目标，制造假死，再偷偷把他们卖掉。你这对把他们弄哪儿去了？起初送给救我的那个人，我从来不敢过问。后来不知为何，他不再要人，也是团练古氏找了其他门路，一切都是他二人经手，我只是负责打掩护和安慰震慑他人。你之所以要告老还乡，也是因为那2具尸体死于非命吧？是，我们的行径一直隐藏得很好，可毕竟丧尽天良，早晚会遭到报应。果然，团练、古氏都受到了天谴。我怕我再待下去，我也会变得成天把天谴挂在嘴边，恫吓别人，结果自己才是最怕天谴的那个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我之所以做那些事情，就是因为我想活下去。你想活下去？那些被你坑害的女子呢？她们现在可都生不如死。你也曾经血祭逼那些礼教丧民，却还在利用这些东西残害他们，愚弄世人。我真恨不得杀了你！秋月，你先回县衙，明天带人来收尸，这里我负责善后。姐姐，我可以，我真希望没有见过你，至少不是在这种鬼地方。希望你下辈子不要再这么悲苦。进来吧，我等你很久了。你是何时发现我？从我对比了烈女崖所有指纹，却一无所获时，我就有所怀疑。肯定还有一个人藏了起来，而那晚我绝对没有看错，所以凶手就是那个看似没有四肢的人。我入住那晚和女官出事那晚，我和秋月都追丢了，你就是利用自己的身高藏了起来。什么东西？想必你也是用了这一点掩人耳目，杀害了古氏和团练。
而现场的留下的圆形血痕，就是你脚上的高跷留下的。他们该死，只可惜被你们破坏，不然我就大仇全部得报了。不过我猜，你应该不是为自己报仇吧，而是为后山某座空坟里的主人吧？错，你莲花正是被他们所害。我因患病，身材矮小，形如孩童，受尽了欺凌，是银莲帮助你。是这样。走开！干嘛？你这么小的孩子，你的爹娘呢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以后我便是你的姐姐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他男人刚死，公婆就把他送到烈女崖去了，说是要为他守福守节，其实是怕他分家产。我打听到了烈女崖所在，一路要饭，只为见到银莲。只在路过后山时，银莲被人割了舌头，手脚筋断，不成人样，甚至还没来得及看我一眼就咽气了。所以你躲在烈女崖，为了找出真相。苍天有眼，竟然被我发现，他们正是害死银莲的元凶，我怎能放过？这次要找个温驯听话的，可别像上次那个，一醒来之后又哭又闹，誓死不从。被买家打死后，还要我们帮忙处理尸体，切记小心，千万别东窗事发。他们又不是不知道那些女子的来历，闹大了同样有罪。还有你也是，下次吧要下猛些，别在路上醒了就行。大人放心，这一切包在我身上。哎，那你记得别太过分，万一死了，我们也拿不到钱。哎，大人喝酒，喝酒，喝酒。来，请。贱蹄子，看见你我就烦。别在我眼前晃，别耽误我发财。回来我再收拾你，滚！这就是凶器吧？你还挺别出心裁的。他该死！他不但贩卖了包括银莲在内的那些女子，还虐待儿媳谷雨，简直不是人。至于团练，他同样该死。你婆婆这些年攒了不少钱，
他人死了，但钱还在。说他把钱藏在哪儿了？难怪你婆婆骂你是个贱胚子，再不老实，我把你送到后山去！少女，少女，少女！那你为什么要杀谷姐姐？她是无辜的，她那么可怜。不，他没有杀死顾雨。那几个人贩卖女子的手段是制造假死，方法就让他们服用一种精神麻醉药，而这种药剂少量能让人产生幻觉，症状就像那晚的女官一样。所以你也利用这偷来的药剂，让古氏和团练自食恶果。但这药剂一旦加量，就会让使用者产生假死症状。不过，如果在一定的时间内没有唤醒他们，那使用者就会真的丧命。所以你就利用这一点等我现身。可如果我不来呢？一个能为朋友不顾一切、报仇雪恨的人，想必一定也不是一个穷凶极恶之人。你之所以让谷雨陷入假死，也是因为想用同样的方法让他离开这里，所以你不可能不来。至于你挟持柴姑娘，也是想从我这里换回谷雨，对吧？谷雨她实在太可怜了，你来那日我就觉得你不简单，所以才偷看。果然，我唯一的悔便是没能完成这一切。对不起，银莲。小花不要！柴姐姐，你是个好人，你知道吗？自打我来到这个鬼地方，从没见过谷雨和大家像那天那般快活。还有你昨晚在这里说的话，我都看在眼里。小花，住手！这种药能让人假死，但是有可能真的就醒不过来。我才不会做这种高风险的投资呢。婆婆自我守寡以来，一直控制我，虐待我，逼我守节，稍有不顺心，就得毒打我几天，天天日夜做指甲。小花来找她复仇，也是解救了我。谷雨姐、柴姐姐，还有银莲，你们都是这世间顶好的女子，为何都如此命苦？尤其是银莲死的那般惨，我每晚都能看见她死在我面前的样子。也许银莲是一个不起眼的小尘埃，但是你见过她最美的样子。不如你说说看，我画给你。既然事情都解决了，那为什么他们还不走？这是他们自己的选择。这里也许是座监狱，但外面对他们来说，何尝不是牢笼呢？如果他们遵从自己的内心做出选择，也许这里会变成世外桃源呢。
是我答应你们的，我没有食言。记住，一定要活得漂漂亮亮的，别让我失望。银莲，或许下辈子你我还会再相见。到那时，我会继续守着你，不会再让你受到伤害。都解决了。嗯。原来你早就知道了。果然你们俩才是心有灵犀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既然结案了，当然是缉拿凶手归案啊。哦，我忘记跟你说了，凶手畏罪跳崖自杀了。啊，是。哎，你别看了，都摔成肉饼了。说到肉饼，我早饭还没吃呢，领导请客啊。柳川如此有才能，埋没岂不可惜？看来必须给他一个让朝廷重用、大展拳脚的机会，才能为我所用。荧惑亲紫薇，天世人动荡，勾陈移位，虚借那座朱雀衔接之地的血气定性。紫薇心下，皆是龙子凤孙。朱雀门中亦是官家中人。秦公公正将一双手掌伸向柴月秦姑娘那玲珑有致的身子。就在此时，突然传来一声断喝：“住手！”只见来人眉宇之间透露着英武之气，相貌堂堂，气质不凡。来人正是应天府仵作柳川柳公子。说起这个柳公子啊，大家应该都不认识。自从这柳公子给涂小姐说书这个点子，这宝月楼的生意可是越来越火了。现在的柳公子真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啊。少爷，柴姑娘，今天的炸薯条、棒棒糖，还有少爷新研制的果茶饮都卖光了。看见了吗？这叫名人效应。以后找我代言的商家要从这里排到法国了。
你说女官在地牢里自杀了？当初救你，又让你在烈女崖为我挑选适龄女子试药，可你却贪心不足，私下搞贩卖的勾当，有今日之下场，真是咎由自取。本来想从他那里得到药神会的线索，没想到他居然挂了。你怀疑烈女崖那些女子都和曲大友一样被送去了药神会试药？根据女官交代，让他做事的那个人跟曲残口中的药神会很相似，而且制造假死的麻醉药，其中的成分也和骷髅草相吻合。后来随着药神会的覆灭，试药就中断了。可他们从来没有停止过。我觉得家王让我调查此事，不只是因为他跟古尸有渊源，反而跟药神会有关。家王是当年剿灭药神会的最大功臣，有救驾之功，所以他这个原本的闲散王爷才因此获得太后重用。如今药神会有死灰复燃的迹象，他自然会重视。我怎么觉得这个人看我眼神怪怪的？哪里奇怪？如果女人这么看我，一定是起色心；要是男人吧，就是这种眼神。柳兄，我刚从宫里回来，就专程过来见你。怎么，要给我赏金吗？宫里出事了。师叔，这宫女是德妃宫里的，昨夜突然暴毙，宫内人以为突发恶疾，并没有在意。王爷，王爷，这一切都是臣亲眼所见，这就是那阎王爷留下的生死簿。臣已禀明陛下，可陛下忙于新政，根本无暇顾及，只说这种繁琐的小事，太后擅长处置。哼，这个皇帝还挺会阴阳怪气的。柳兄，师叔，这宫女的名字确实在此之上。王爷，昨夜臣夜观紫微星，发现有一团黑烟萦绕，还有那么一小条血色裂缝。要我看呢，这不只是1、2条人命就能解决的问题。要我说，这生死簿上所有的人都将……师叔，我曾经也听过谣传，说宫内有人曾在子时见过阎罗殿。那柳兄，这次要麻烦你了。朱砂，死后被人用笔点在眉心。眼眶周围有淤痕，面部肿胀，颅内压增高导致面部充血，结膜有点状出血。初步判定死因相同，都是在这里。有些似曾相识。我最不希望看到的，就是出现同样的情况。来吧。果真一样。都是中毒所致。那你的意思是，此事与生死簿无关？但跟骷髅草脱不了干系。骷髅草，
难道是药神会的原因？当初圣上就应该把药神会一并歼灭。只不过药神会波及广泛，再加上当时皇恩浩荡，推行新制度，此事便不了了之了。看来家王对新政很有意见。圣上志向远大，我这个做臣子的自然不可能不支持。只不过，有些事要分轻重缓急，欲速则不达。你们还是速速与我去宫里面见太后吧。大惊小怪，漠视了你贵妃的尊严。这宫里的哪天不死人？可臣妾害怕呀，那人就死在臣妾殿内。怕什么怕？既然皇上要施新政，日理万机，龙体欠安，由哀家代其行事，那这后宫就绝不能乱。启禀太后，微臣负责赈灾，又要安抚对新政不满的朝中重臣，这才没空管宫中之事，请太后处置。朝中百官因新政争执不断，还好有你居中调停，也是辛苦你了。为了圣上和太后的江山社稷，微臣万死不辞。依家王所言，这是把所有事情都归咎于皇上实施的新政喽？本王忘了，大人就是因为支持皇上和王安石的新政，才一点点从内阁爬上来的。怪不得如此。哼，难道大人是想让本王像司马光和苏轼父子一样，因为几句肺腑之言就被大人做文章而因此入狱吗？下官不敢，只是家王向来同情反对皇上新政的逆党，下官只是担心，若是此事又是别有用心之人为反对皇上新政而妖言惑众，敢问家王能否秉公？好啦，新政，哀家都听烦了。两件事先不要混为一谈。案情调查的怎么样了？禀太后，已请来皇上御赐金刀的柳川前来见面。宣。哦，天哪天哪，这位姐姐居然是太后殿下来了。姐姐，你放肆！在下实在是太震惊了，所以才有些失态。太后姐姐容光焕发，皮肤紧致，刚才进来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哪位公主呢。如果姐姐你把你的护肤养颜秘籍公布出去，那整个大宋下至16，上至60，那女人不得抢疯了？果真如此，太后自然严压后宫。哎呀，刚才叫你姐姐，都怕把你给叫老了，真是死罪死罪。你倒是会说话。我也是有感而发嘛。柳川，哀家也曾听闻你连破几起大案，曾能与卓然王爷相似，连顾侍郎对你也是推崇有加，家王也是十分赏识，连皇上都御赐你金刀，你好生威风。哎呀，太后过誉了，圣上慧眼识英，那肯定是遗传了姐姐的优良基因呐。启禀太后，柳川已经发现了一些线索，疑似与药神会有关。药神会？药神会当年本来就没有铲除干净，如今有死灰复燃的迹象。柳川和秋月的案件可以证明。宫里的这起案件，和我之前见到的几名死者，确实都是由骷髅草研制的毒药导致身亡。骷髅草本就是药神会所供奉的。当年剿灭药神会，还江山社稷安稳，你是守宫之臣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太后，太医院刚刚传来消息，暴毙了一名太医，微臣确认过了，他的名字也在生死簿上。太后，此次看来来者不善，而柳川要与药神会有交道，不如就让柳川助本王一臂之力。准奏，柳川，
哀家命你入太医院，3日之内研制出应对之策，不得有误。太后，万万不可呀！柳川是圣上御赐的金刀仵作，他应该不会是你们口中反对新政的逆党吧？由他负责，应该没有异议了吧？微臣没有异议。家王留步，哀家另有事情相议。你竟然也会有这一日？干嘛瞧不起我？我只是没想到会这么快。唉，是啊，跟做梦似的。从小小的应天府到现在的皇宫太医院。师叔，您的手段太高明了。不就是最基本的毒性检测吗？你也不难做到。哎呀，不只是这个，还有您把太后哄得心花怒放的手段。女人嘛，就是喜欢听人恭维。更何况，你以为太后真那么好哄啊？就被我几句话就说服了？大侄子，你除了查案、人情世故，这事一点都不懂。小之愚钝。这件事情的背后，围绕着新政斗争。头一个反对的就是太后，而家王就是给他办事的。而那些支持新政的，自然是皇上。他们母子俩不好直接撕破脸，所以太后不会把这件事放大。至于这2品高官，话稍微有点不慎，就会被人拿出来大做文章。反而是我这种两面都不搭嘎的小人物，最适合派上用场。师叔字字珠玑，小侄受教了。别看太后现在对我笑嘻嘻的，3天一到，要是得不到满意的答复，我们所有人都会被拉去当垫背。想不到你竟然把朝堂局面弄得这么明朗。哎，就是学过点历史。既然这样，那还不赶紧想办法？我看你是比太后还着急。不过这次多亏了家王，你才能得到如此大力支持。你说他是不是想让你当妹夫啊？他要是有其他妹妹的话，我就忍了。那位，哎，说来就来呀。柳川，你来干嘛？这些呢是王兄让我给你带来的。这些是？这些是王兄当年剿灭药神会时缴获的，说可能会对你有用处呢。哇塞，这么好东西，怎么不早拿出来啊？王兄说这些都已经归入大内密党了，你先前身份过低，没有办法染指，但如今有了太后的特许，自然就没有那些禁忌了。行了，下回请你王兄去泡吧。还有我呢。哎呀，走了走了走了。不用演了，一看就知道是同样的死法。难道真是药神会出现？可他们现在在何处？顾大人，您怎么了？因为他的名字也在生死簿上。我原本也是不信的，可现在我不得不信了。真的只能等死？没用的东西！你师父这么教你的？那他也是个没用的东西。恩师不是这样的人。那你就给我站直了！我跟秋月在宫里做事还是不方便，还需要依靠你。如果你都没了斗志，那这下才是真完了。是啊，顾大人，现在除了柳川，只有你的技术能和药神会对抗，他需要你鼎力协助。我明白了，不就是死吗？就算死，我也不能给恩师和师叔丢人。这才是我大侄子。顾大人当然不可能是药神会的人，只不过在这本生死簿上，奉圣谕，宫内所有在生死簿上之人都将严格看管起来，任何人不得例外。还好2位不在，否则要跟他一样。
你这是奉谁的意？你把他关起来，谁帮破案？你吗？事到如今，这还有哪门子案可破呀？我劝你们清醒一点吧，以免沾惹什么厄运。区区一介凡人，怎么跟阎王作对？我问你，这是谁的命令？当然是圣上、太后，还有我。刘兄，我也是为了社稷安稳，才不得已出此下策。现在必须要按照生死簿上进行严密集中监视，只有这样才能抓住幕后黑手。走。刘兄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已经从宫外把我的亲信都叫来了，他们个个不低于大内高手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你把他们都关起来，不只是要抓出幕后黑手吧？家王留步，哀家另有事情相议。圣上痴迷新政，对其他事情一概置若罔闻，朝中也尽是阿谀奉承之辈。现在只有你和哀家是一条心，哀家这就赐你替哀家行事之权。可最后万不得已，只好舍弃宫中生死簿上所有人，用他们的性命换紫微星的安定。谢太后。那不是放任他们去死吗？按照太后的意思，牺牲几个人，总好过他们乱起来。他们这么做，估计也于事无补。柳川既然已入宫入局，那就只能深陷其中。这样一来，那件事就可以顺利进行。我达成夙愿指日可待。启禀太后，微臣已将生死簿上之人全部看管起来，但是仍有一些太监死于非命。家王辛苦了，果然没有辜负哀家对你的信任。终于能睡个安稳觉了。娘娘睡得着，可那些被关起来等死的人怎么办？那也是他们的命。那么多人，怎么能任凭他们自生自灭？那又如何？他们的死能换来天下安宁、皇权永固，有何不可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是娘娘给太后出的馊主意，馊长刮肚的好主意呀！你可真棒，给你点个赞。人的身份确有高低贵贱，但生命是平等的，岂能随意牺牲？大胆！太后面前，岂容你说出如此大不敬之语？这丫头如此敢言，有点意思。难怪和这小子配合默契，相辅相成，连破几桩大案，也算是世上少有的奇女子。太后谬赞，这世间比我优秀的女子何止千万，只是下官幸运，有机会做自己喜爱的事情罢了。是啊，世上多少女子从出生起就无法掌握自己的命运，你能这般随性而为，哀家也是有几分羡慕。也罢，柳川，你说说，你到底想干嘛？回禀太后，根据下官的观察，每6个时辰就会有人丧命，现在关起来反而是好事。哦，你有办法？不妨让我试一试。是，如此事关重大，岂容你儿戏？哦，那娘娘有什么好办法吗？德妃啊，你平日里伶牙俐齿，但是斗嘴，你却斗不过这个小子。那你说说，你要如何试试？由于涉及到专业的病理和病毒检测，我需要一个人协助。何人？顾正言。母后万万不可！那顾正言也在生死簿上，他分明私下与顾正言交好，想要私放。万一因为少了一个顾正言，导致紫微星不稳定，那岂不糟了？
有家王和他训练有素的护卫看着，谁能跑得了啊？家王，一切听太后旨意。你命好，有个关键时刻能坚持跟你站在一起的人，敢为了你跟德妃叫板。太后姐姐，秋月不仅是在下的伙伴，也是生死相托的知己，更是我愿意全心全意、一生守护的人。秋月，哀家赐你令牌，可以在宫中随意行走，以便随时向哀家禀报案情。此外，哀家也想听听你做捕快的奇闻异事，以作消遣之用。下官遵旨。想必啊，你也是宫中的老儿子，这些年攒了不少财富吧？你说这阎王都过会索你命来了，这东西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的。哎，你说这样，你把它呀交给我，临死之前呢，我让你吃顿好的，不然的话嘛，说，都在我家屋后的榕树下呢。去！这么年轻漂亮，死了太可惜了。不如便宜打人我。放肆！谁给你的胆子这般胆大妄为？就不怕圣上和太后怪罪吗？这不是顾大人吗？什么？太后，圣上？哎，你说这太后、圣上，这在哪儿呢？哪儿呢？你觉得他们还会管你们这群将死之人吗？我师叔肯定会化解此劫。哎呀，阎王要索命，谁能化解得了？我劝你啊，别白日做梦。哦，顾正言，平日里你自视清高，今天我让你跪地求饶，来！哎呀好，我怎么不服气？告诉你，你跟他们一样，不管你之前怎么样，今天落到我手中，我就将你轻易拿捏。哦，对了，同情这老太监是吧？行，那我就把你变得跟她一样。你敢？裤子给我扒了！是，住手！师叔，让开！师叔，还好来得及时。我大侄子跟大侄女还在吗？啊？刘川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敢来这儿撒野！来人，拿下！来人，来人！上！奉圣谕，任何敢在皇宫捣乱者，格杀勿论，拿下！你真拿鸡毛当令箭了，领导。遵太后懿旨，特许顾正言协助柳川，即刻解除看管。另外，其他被暂时看管之人务必有待，有挟私者，重则不饶。哎，好啊！你个小小的捕快，竟敢假传太后懿旨，令牌是假的，拿下！我看谁敢！真的是啊，不见棺材不落泪，来吧，老弟！自打我进宫，还没动过手呢，啊！给我砍死他们！参见太后。太后。柳川，人已经放出来了，接下来你该怎么做？回太后，检查所有人，然后再进行针对性的检查。你这么有把握？试过才知道，但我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些人等死吧？我想太后也是这么觉得的。我自有办法能找出作乱者。哼，
说的倒简单，生死簿上那么多人，你要查到何时啊？刚才是哪个瞎了狗眼的说太后的令牌是假的？哼，每个人我只要看见就行，耽误不了多少时间。太后，无论如何，请让柳川试一试，他们都是活生生的人呢。更何况这样下去，难免不会人心浮动，引起更大的混乱。哀家给你的时间不会太多，你抓紧吧。家王，你配合他就是。去，把人都召集到院子，不许粗暴对待。是。柳川，希望你不要辜负哀家对你的信任。哀家乏了。启禀太后，监正大人他被杀了。啊？什么？莫非他也是生死簿上之人？是院子里那些人，他们突然疯了似的冲向监正，我等根本来不及阻拦。这是院子里发现的。若想活命，先杀监正。莫非是因为他泄露了天机？看来是里面的人为了活下去的希望，只能铤而走险。太后，这里不安全，还是先回宫吧。他们难道还想杀哀家不成？刘兄，太后，这里交给我。大侄子，你去太医院做好准备。秋叶，跟我走。是。柳川，我倒要看看你的能耐。哎呀，不用那么紧张，至少现在还有人不想让我死。让开！这个纯属意外。这怎么办呢？我还不想死呢！安静，都安静，安静，安静，安！想活命的都给我闭嘴！你比这东西好用。那个，我知道大家都很急，但是你们先别急啊。上生死簿确实很倒霉，但是遇见我却是大家的幸运。这个是我给各位家人带来的新产品，它能救你们的命。哎，安静，安静，安静！啊，我声音跟太监似的。你什么意思啊你啊？你是看不起我们太监吧？我现在没有时间跟你辩论没有答案的问题。说啥呢？听都没听说过，别是骗子吧？总之，这个东西可以救你们的命。如果你们配合我的话，很快就能脱离危险。有没有人想要？哎，那边有人举手了，很好，把手放下。哎，那边也是，很好，很好。哎，这边也有，感谢大家支持。对，刚刚举过手的都可以优先检查，然后用此物取货。没错，刚刚举手的都可以来找我，机不可失哦。咱俩以后去带货吧，肯定很赚钱的。好，你们一个个都排好队，然后我和我的助理都会给大家一一检查。好，来吧来吧。好，下一个。来，好。好。
都有细微的青紫色脉络，与骷髅草中毒的迹象完全吻合。都是骷髅草的症状，他们都是被提前下药的，会相继死亡。这是什么？药效发作的顺序。进展如何？禀报太后，我已经查验过，他们所有人都中了骷髅草的毒，而且下毒者用量相当精准，让中毒者会按照不同程度的毒性陆续死亡。能用毒如此之精准，看来无疑是药神会了。家王怎么这么肯定？啊，差点忘了，王爷是最了解药神会的人，我已经让大侄子提前去准备了，等解药批量完成，就能够救他们了。那太好了，我这就去。等等，他留下，此事非同小可。你若办砸了，我先杀他这个愿意和你同生共死之人。果然是太后的做事风格。放心吧，快去。但愿哀家没有所托非人。若柳川失败，恐怕世上没有第二人能破此局。哦，你就这么信他？现在你的命可系在他的手中。太后可曾无条件的完全相信过一个人？我这辈子相信过2个人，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2个男人，一个已经不在了，另一个视我为眼中钉。太后所说的，是先皇和当今圣上吧？如果大家想活下去，就随本官一起服下这个毒药。这次下药的方式非常复杂，肯定是早有预谋。我们现在让他们喝下解药，幕后主使如果想再搞事情，一定会另寻办法。师叔，那个幕后主使究竟是谁？谢谢顾大人，真的有奇效啊！都逼出来！谢谢顾大人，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那边情况如何了？他们全死了。参见太后。免礼。太后，柳川昨日熬了药，命这些人服下。就在当夜，所有人都毒发身亡，分明是他下毒所致。而且柳川昨天还在名单上画了些东西。大人，请看。太后，这顺序分明就是中毒身亡的先后啊！太后，柳川并没有理由毒害宫人。况且，下官也在生死簿上服完解药后安然无恙。那是因为他需要你，帮他完成毁灭我大宋的计划。太后，柳川此人应当速速处死。哼，你终于忍不住跳出来了。
你是什么意思？没拿到解药，气急败坏了？你……其实从一开始，下毒药的人真正目的，并不是杀死他们，而是有更狠毒的。微臣只是想拿到药方，以备不时之需啊！忽悠，继续忽悠！以太后的聪明才智，她会相信你？说说吧，你到底都搞了些什么名堂啊，药神？我哪是？这什么情况？师叔，竟然也中了骷髅草的毒。他不是药王，难道是我搞错了？父亲，你好恶毒！竟然用药法公然伤害我的父亲，这一切果然都是你所为。德妃父亲并不在生死簿上，却同样死于非命，分明就是柳川他刚才暗中下毒手。他有什么理由这么做？因为他就是药神会的余党。启禀太后，微臣可以证明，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就是他。众所周知，本王当年剿灭药神会，所以知道这一切。而这些东西就是被他带入宫的。自从他入宫之后，就出现了生死簿命案一事。乔王，你怕不是忘了，柳川是你请进宫的。本王也是一时愚昧，以为他有卓然王兄当年的才智，没想到他机关算尽，就是为了入宫，假意为了剿灭药神会，实则是为了药神会众人报仇。况且，他根本不是柳川。王爷，您这话也太荒谬了！荒谬？你难道没有发现柳川和之前不一样吗？因为真正的柳川已经死了。来人，把人抬。这次你无计可施了吧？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觉得你不是好人，不过你也不能称心如意，没得到解药。本王不急，我有的是解药。来人，把
把他压下去。是是。柳兄，饿坏了吧？不过没办法，要是让你吃饱的话，恐怕这天牢都困不住你。看来你把我调查的挺清楚的嘛。你是不是暗恋我？本王十分欣赏你的才华，可是你没有办法为我所用，真是糊涂啊！我看糊涂的是你吧？何以见得？你以为自己藏得很深，结果不出我所料，露馅了。那又如何？你不是依旧深陷囹圄之中吗？只是我没想到。你为了陷害我，害死那么多人，我早晚会讨回公道。口出狂言，公道！现在有个人正要来找你讨回公道。谢谢。他害死你家少爷，冒充柳川把你们耍得团团转。本王现在给你一个报仇的机会，杀了他。你真的不是少爷？姐姐，对不起。别再说了。无论如何，害死少爷，我都绝不原谅。我不是故意要欺瞒你，我是想帮你少爷查出真相。我不管他，只要他对我好，那就是我的少爷。真正的柳川是被你害死的，那又怎么样？他不过是我众多誓要还劫的其中之一，他应该心怀感恩。是你害死了少爷，我杀了你！谢谢。如果你能早日为我所用，或许这些人就不会死了。你处心积虑干这么多事，就是为了想要解药。本王当年剿灭药神会，对骷髅草颇感兴趣，只是没想到它毒性巨大，我研制出了多种新药都无法解决，中毒之人依旧会死。不过本王慈悲，不惜要人性命。说得好听，比起要人性命，你更想做的是你的残忍和恶毒。不错啊，若是能控制住这些中毒的人，不至于脓疮致死，那天下岂不是任我予取予求？新的药方在哪儿？所以你设计让我上钩，还有那么多人的性命逼我交出解药，
如果当时在太医署你把药方给我，那一切都水到渠成。没想到你自作自受，所以现在药方在哪？我相信你一定研制出来了。你有病吧？都闹成这样了，就算我有，我也不可能告诉你。至少谈谈条件吧。就这，还王爷呢？条件？你跟我谈条件？这样的条件够吗？解药已经验证过了，果然有效。本王没有看错你。我就知道你不会放过我。我的命加解药，能换他们几个人的命吗？这笔买卖你不亏。不。只有我死了，他才能安心完成他的计划。少爷不要！老公子，你们的日子还长，好好活下去。少爷，刘川，不要！刘川，不要！我用了最烈的骷髅草，这一次你应该活不下去了吧？刘川，你还没有给我讲那本小说，嘉王，嘉王，你杀了我！少爷。刘川，刘公子，谢谢你，少爷，否则怎么向老爷和夫人交代呀？快把手给我！啊，少爷，你别跑呀！人家早晚都是你的。刘川，罗兄，刘川已死，但在我心中，我早已把他看成我的夫君。若不是因为他们，刘川怎会辜负我的一番心意？因此落得如此下场，我要用他们的命祭奠我夫君。刘川，少爷。谢谢，刘公子。从前觉得你声名狼藉，定是个浪荡子，没想到你是真正的君子。少爷，你不是说要带我赚很多很多钱吗？怎么你就先去了？刘川，你的故事我还没编完，不该是这个结局。我早就该知道，你不是他。
虽然柳川已经死，但我要替他继续守护大家。郡主，家王有心谋逆，害死那么多人，你还要执迷不悟吗？难道你忘了少爷他救过你母亲，还有你啊？要杀就杀吧，正好陪柳浪一起去死。柳川，我知道你从未喜欢过我，但在我心里，你仍然是我最钦佩的人。我担心王兄出尔反尔会对你们不利，所以我就把你们放回来了。你们现在可以走了。那你呢？由我来守护柳川最后一程。秋远，你说我这算不算是赢了你一回？你们快走吧！要是我王兄对他起义追杀过来，你们谁也跑不了。我就算是死，也一定要为你报仇。可以，可以，别去，别在冲动，外面很危险的。几点了？该上班了。在哪？刘浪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少爷，佳琪担心死了。这还得感谢卓然王爷和曲大瑶。我利用了卓然王爷的药剂，还提取了曲大瑶的抗体血清进行研究，结果真的研究出解毒的药物，进行熬煮。让你担心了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我保证回头再也不吓你了。这是你说的，要是敢骗我，看我不揍死你！那现在该如何？我差点帮他害死了你。算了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既然他与天下为敌，那我们就对抗他。你王兄过来了，我拖住他，你快带柳兄先走。母亲，那我们都走了，那你怎么办？我未能教导家王向善，愧对先帝，愧对我夫家国公。如今能阻止他的只有你们了，一定要好好活着。柳公子，请依旧拜托了。柳川到底在哪儿？当年你母妃我的亲姐姐亡故，先帝下旨将你过继给我，就是担心有这么一天你会酿成大错，没想到还是没能改变什么，枉费我的一番心血。我哪会属于我的一切有错吗？况且，你不想看着我亲手为我的母亲报仇吗？我做的一切也是为了更好的回报你。你简直丧心病狂，你根本不会得逞。住口！所以，柳川到底死了吗？
现在整个皇宫都乱套了，姜王还想利用骷髅草控制整个皇宫，谋权篡位。这么大规模的行动，一定还留有后手。难不成他们还能从阎王那儿借兵不成？阎王？宫中常有人说，曾有人像监正一样误入阎罗殿，口供俱在。也就是说，阎罗殿真的存在，而且就在皇宫里，而且那正好是给他们下药的地方。在宫里。可嘉王是前几日才拿到太后特许，能随意出入皇宫的。如果有内应呢？当年你送我进宫，我就知道这一天早晚会到来。可别忘了，你许我的皇后之位。保重。嘉王，请放心，小雨定会不辱使命。全靠嘉王的点拨和相助，下官才能攀附新党，一路飞升。大恩大德，莫之难忘。从今以后，不分你我，将来成事，共享天下。多谢嘉王。你放心，只要我登上了95之位，皇后舍你其谁。现在解药已经拿到，他们迟早都是我的傀儡，就差太后的诏书了。他会这么轻易答应吗？诏书是给天下人看的东西，至于我怎么拿到，他们就管不着了。生死不只是假象，大部分人都是被集中看管起来的时候中毒，而那些事先中毒的，都是声称去过阎罗殿的人。高露，德妃宫女，刘汝，北门守卫，乔森。我已经找到阎罗殿了。这里是何处？德妃请过。果然是这对狗男女。哀家的性命你可以拿去，江山社稷也可以归你，但切勿伤圣上性命。太后不是一直对圣上的新政不满意吗？才会让本王当马前卒。怎么，圣上死了你不开心吗？我和他虽想法不同，但都是为了江山社稷。况且他是我的骨肉，我是他娘亲。娘亲？那我的娘亲呢？
姐姐安心上路，本宫定会让你的孩子当上储君。三皇子殿前失仪，且对先后有诸多不满、悖逆之言，剥夺宗室户籍，过继家国公府，钦此。一定要抓紧时间。唉，没想到家王之前也是个皇子，后来被太后过继给家国公府，所以才会对皇位虎视眈眈。所以就要搭上那么多人的性命。找到了，隐蔽空间和外部空间会形成压强差。没想到，通往阎罗殿的道路居然在柜子里。把阎罗殿通往大殿的所有门全部打开。1个时辰，我要让所有人都感染骷髅草之毒。这样我是不是就不算亲自杀了圣上？你满意了吗？不要，我求求你，一次性再让我见我儿一面。这又是何必呢？啊，他也不想见你呀。况且我母妃死的时候，你也没让我见呢。不过我仁慈，你们很快就会团聚。来人！母后这么晚派人来说要见朕，究竟有何急事？如果还是新政之事的话，那就不劳母后费心了。哦，对了，最近沸沸扬扬阎王索命之事，母后处置的如何？母后，母后，你不是为你父亲扶丧，为什么此刻会出现在太后这里？我为什么不能？今夜之风，这皇宫
就没有我不能任意出入的地方。郡主到。圣上，德妃串通家王谋反。青衣郡主，不许胡言！圣上满脑子新政，连我长什么样都忘了，又怎会知后院已经失火的？奉先帝遗训，封庙之众，称之为夙夜可上。当今圣上倒行逆施，任用奸臣，导致天怒于怨，阎王降下惩罚，引以为戒。害死大量宫人，吾虽不忍，但为天下大计而命。是与当今圣上玉石俱焚，国事交与家王太后诀别。家王，母后要和我同归于尽，你当朕是3岁小孩子吗？我当你研究新政，把脑子都研究坏了。当着诏书的面，你觉得他们是相信你的话，还是相信先帝、先后的话？你把母后怎么了？儿等要是敢谋害母后，朕会将你碎尸万段！你们母子俩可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平时不是打得不可开交吗？现在又惺惺相惜。你这么关心他，那就去地府好好关心吧。圣上，他是想伪造您和太后因新政反目同归于尽的假象，然后他好名正言顺的继位。一儿，我没想到你最终还是背叛了我。王兄，难道母妃已死都没能换回你的良知吗？你还要一错再错？我只要你还我母亲的命。别啰嗦，再多废话，我连你也不放过。告诉你吧，柳川他没有死，而且他已经找到了你精心打造的阎罗殿，你的计划不可能成功。阎罗殿，那他还能活着回来？背后议论人可不好吧，家王。你欠了我的阎罗殿怎么没死？我的阴兵呢？得了吧你，还阴兵？不就是你用骷髅草控制的一些死囚和死士吗？我早就进去了。拿着。小心手来！谢谢刘公子，谢谢刘公子，不客气不客气。我知道你人多，为了图方便，我就做了一个解药炸弹，没辙了吧？真是机智如火。王兄，你还不认输吗？王爷救我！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他这个人为了达到目的，任何人都可以牺牲，包括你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王爷，你说过要给我做皇后的。是啊，封你做个是皇后吗？柳兄，你我本可以结为兄弟，成为知己，齐享天下。哼，我堂堂一个应天府小仵作，跟你这种恶毒王爷齐名，那我以后出去怎么见人？怎么打造自己的个人品牌呢？那你和我又有什么分别？你为了引我出来，不是也牺牲了生死簿上那么一堆人吗？啊，说到这个，你不说我差点都忘了。你还记得你让我去猎女牙，搞定那个什么贩卖人口的勾当吗？啊，那个假死药出自你手吧？那药我留了一些，
我还加以改进了，在集体中毒后再放入解药。虽然药性跟毒性两个相排斥，但是还是可以让人昏迷假死。领袖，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哪儿啊？我们怎么了？我这是在哪儿啊？公公，你现在感觉如何？还是难受。柳兄，不愧是你。柳川啊，柳川，你可真行。不过你听，外面已经乱成一团了。世上所有人都知道圣上和太后不和，今夜之后，生灵涂炭，你们就和我一起陪葬吧。哎，说到这个吧，这点我也想到了。我虽然是个小仵作，但是我最见不得别人死。谢谢刘子，谢谢刘子，谢谢刘子，这就结束了。谢谢。禁军虎符。皇上放心，太后没事。大宋江山不仅要靠柳川，还要靠你。家王，你已经无计可施，受降吧。念你是先帝的子嗣，我留你全尸。留我全尸。留我全尸。天下的一切尸首都是我的！你们以为我死了，这一切就结束了？不！阎罗大殿已经打开了，生死簿的笔永远都不会停下。柳川，我在阎罗殿等你。王爷，王爷。这已经是他最好的死法了。来人呐！在！将德妃收押问斩。是。走，走。哎呀，柳爱卿啊，真是拯救朕于水火之中啊，犹如第二个卓然兄弟。哎，请容朕称一声兄弟。既然皇帝都这么说了，那哀家就收柳川为义子，你俩做兄弟吧。母后，儿臣。
珍惜你俩所剩不多的时光吧。哎呦，快点，你们都准备好啊啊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，别磨磨蹭蹭。这头发很适合你呀。哎呦，小心点。你今天一定是最好看的。走走，这么贵的东西。夫人，今天可真漂亮。这太漂亮了，这叫郎才女貌啊！是啊，一对儿啊，真是。堂堂郡主和涂家大小姐，难道也想来抢柳郎？抢亲可不分什么大小先后。哎，我是郡主，当然得我说的算了。秋月，今天我可不会客气。至于你们，就别妄想了。柳公子是我。哎呀，你们是打梗的吗？哎呀，我就主啊，柳郎。行，顾大人到。奉圣谕。封柳川为端明殿学士，兼翰林侍读学士，提点江南刑狱，上柱国，河内郡开国侯，有战败不明、入朝不趋特权，授予3品以下官员先斩后奏，赐尚方宝剑及调兵军服。谢陛下。秋月护驾有功，封大内1等侍卫，赏1000金。太后收为义女，赐号义勇郡主，钦此。谢陛下。恭喜师叔，恭喜师叔母，恭喜你呀，大侄子，现在都是关门大学士了。哎，今天这么好日子，不送你吃出小礼物？哎，有。哦，对了，师叔，卓然王爷到。